婚事已经定下了，你在吵吵嚷嚷什么？魏如萱哭得满脸鼻涕眼泪。她做了一个梦，在她的梦里，这个世界是一本书，书中男主是五皇子萧家善，三皇子秦王是一个反派。在原文当中，魏如萱嫁给了残暴绝情的秦王，结果秦王对她毫无兴趣，把她冷在了一旁放着，从始至终都没有碰过她。秦王和五皇子两兄弟针锋相对，两人闹得不死不休，最后秦王战死在了沙场上。等五皇子登基之后，下令杀了秦王府上所有人。既然知道故事的结局，这一次魏如萱绝对不嫁什么秦王。打死你好和那些狐妹子双宿双飞。他今天这样，都是你给惯坏的。刘氏出身高贵，把女儿养得无法无天，那是一个要风得风，要雨得雨的骄纵性子。萱儿，你又在胡闹什么？当初是你瞧上了秦王，说秦王长得好看，我和你父亲才想方设法的让皇上赐婚的，怎的又反悔了？他不能当皇帝，五皇子能当皇帝，我想嫁给能当皇帝的男人。皇上更看重秦王多一些，而且秦王有军功在身呢，还被封了亲王。五皇子现在什么都没有。乖女儿，这件事情不能反悔。我不要！娘，你不把我嫁给五皇子，我就去死！秦王他就是一个残暴不仁的怪物。萱儿，五皇子已经订婚了呀。唉，那是郑国公府温家的小姐，温小姐已经及笄了，马上就要进京完婚了。魏如萱眸中划过一丝不甘，有个女人嫁给了五皇子，就是原文中的女主。五皇子对她颇为宠爱，还为她承诺以后不再纳妾。登基之后，只立了此女一人为皇后，后宫里再没有其他女人。这不是还没有嫁吗？再说，就算嫁了，我也要进五皇子府，哪怕是当个侧妃呢。你胡说八道什么呢？堂堂尚书府的小姐去当侧妃，给人家当小，你是怎么想的？你那些妹妹还嫁不嫁人了？反正我不管，我就要嫁给五皇子。刘氏虽然宠女儿，却也清楚什么事情能胡来，什么事情不能胡来。那我也告诉你了，这件事情不可能，涉及到皇室的面子，那可是杀头的大事啊！你这个小女子能做皇上的主，这疯了不成？郑国公府满门忠烈，那位温小姐的父亲和2个兄长全都死在了沙场上，就剩下这么一个女儿，你抢了她的婚事，人家怎么议论咱家呀？魏如萱清楚刘氏宠她有限度，不敢拿自家前途开玩笑。五皇子什么时候和温家小姐成亲啊？今年下半年，温家小姐已经在来的路上了。娘，你知不知道那位温小姐是什么样的人啊？这我怎么清楚啊？她离开京城的时候不过4、5岁，年龄小得很。当时见过她，名字叫颜玉。哼，倒是一个知书达理很明慧的姑娘，就是身子不太好，从小就病殃殃的。不过有娘生没娘养的东西，即便小时候再好，谁知道出落成什么样子了。前些日子郑皇后还在太后跟前说，不放心温家小姐做五皇子的正妃，想给五皇子再纳2个门第高的侧妃。皇上看不过她的行事作风，给她驳了回去。如今适婚的皇子便只有3皇子、5皇子和6皇子。3皇子便是当今圣上最为宠爱的皇子，15岁时便被圣上封为秦王。大皇子、2皇子早夭，如今便是秦王居长。皇帝前几年便想让秦王成亲，这2年终于看不过去了，便强行给他赐婚，将礼部尚书的嫡女魏如萱赐婚给秦王。6皇子与自家表妹有婚事在身，因表妹有孝在身，要再晚1年才成婚。5皇子萧家善是当今郑皇后的独子，5皇子早年与温家小姐温颜玉定下了婚事，还是郑国公在的时候郑太后亲口定下的。半个月后，安庆侯少府3房少红夫妇带着长房长孙少卷良、2房长孙少卷守护送郑国公府小姐温颜玉到了京城。殿下，我都是你的人了，你什么时候娶我啊？萧家善先前被魏如萱迷惑的死去活来，激情褪去之后，萧家善突然想起了什么。老天爷，他竟然大逆不道，睡了他3哥的女人。要是萧承器那个疯子知道自己给他戴了这样一顶绿帽子，会不会杀了他？殿下不会不对我负责吧？这些天来，魏如萱偷偷请了一个从良的妇人来教自己如何勾引男人。萧家善身为皇子，就是皇后嫡子，身边伺候他的女子基本上都是正经的。青楼那种地方他绝对不敢去，所以魏如萱这些日子的手段已经把他迷得死去活来，完全忘了伦理纲常。如果能娶魏如萱，他当然想娶，但是弟夺兄妻这件事情要是传出去，该是多大的丑闻。我还有事要回府。殿下，你是不是不想负责任？还是说你想娶温家女为皇子妃？
那个病秧子，怎么可能啊？我是宁愿死，也不愿意把这样的女人娶进门的。萧家善和温言玉这桩婚事还是10多年前定下的，当时镇国公府如日中天，谁也没有想到如日中天的镇国公府府上男丁竟然全部死在沙场上。晦气，真是晦气。毕竟是太后娘娘定下来的婚事，现如今温小姐已经入了京城，这个时候您若反悔，只怕……这么一个有娘生没娘养的东西，娶了她进门，不知会招来什么样的祸患。只怕他爹娘和他兄长都是给他克死的，温家这一家子短命鬼。娘娘，等下咱们还要给太后娘娘请安。哼。郑家这一脉出了2个皇后，如今的郑太后便是郑皇后的亲姑姑。母后，郑太后充耳不闻，仍旧摆弄着她那枝叶。温家那位小姐已经进京了，邵家的人说舟车劳顿，路上就病了。昨个儿臣派太医去看，太医都说那姑娘身子骨不好。儿臣想着善儿身边没有可心的人照顾可不成啊。太后耷拉的眼皮终于抬了抬。您看看，再给善儿选2个门第高的侧妃，一同嫁过去。郑太后还没有开口说话，外头便传来太监的通报，五皇子萧家善给太后娘娘请安来了。善儿，快过来，给你皇祖母磕头请安。免了免了，一身的脂粉香，跑去哪里鬼混了？房里丫鬟在熏笼里放错了香，还是皇祖母鼻子厉害呀。您常说您老了，按着孙儿去看，您还年轻的很呢。这次马屁没有拍到正地方，郑太后一张脸依旧阴沉着。母后，儿臣觉着善儿房里的那些丫头啊，倒是没一个能用的。这些丫头都是赏给她的宫女，大都粗粗笨笨的。善儿年龄大了，得有门第高些的侧妃劝着她。皇祖母，温家那小姐听说身子骨弱，且朝中没有当权的族人，娶了她对孙儿半点用都没有。依儿臣的意思看，倒不如赏她为侧妃。萧家善这番话可算是说到了郑皇后的心坎上。郑太后要发怒，也是这个时候，皇帝过来了。郑皇后与皇帝虽时时见面，但她好几年没有侍过寝了，先是一喜，接着便有些紧张。你们2个刚刚在说什么？善儿孝顺，讲了些外头的趣事，让哀家。话未说完，萧家善打断了郑太后的话。父皇，温氏女无父无母，从小没有长辈照拂，人家都说没娘养的女孩不好，娶进门来就是个祸害。儿臣认为她不宜做皇室正妃，不如做侧妃。混账！婚姻大事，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岂是你这个猴崽子能自作主张的？来人，把五皇子拖下去禁足，禁到大婚为止。建兴帝做了一个手势，脸上表情阴晴不定。你说他为什么无父无母啊？皇上，温氏女命数不好，天生克父克母。五皇子何等的身份，娶了这样的女子进门，就怕她将来克夫啊！原来苍国犯我魏国100年，杀我魏国几十万将士百姓，都是因为一个小女娃命数不好。这些人全都是被温家那个女娃娃给克死的。皇帝，他俩不是这个意思，你一直都知道的。皇后她嘴笨，她也不是什么花言巧语的人，她的意思是……不等郑太后说完，建兴帝踹了五皇子一脚。善儿，善儿！皇帝这一脚把五皇子踹出去好远，随着掉出来的不仅有袖子里的一些滴里当啷的玩意儿，还有一张粉色的帕子。皇帝使了个眼色，嗨，这些年轻子弟就是风流，肯定是被身边的人给带坏了。皇帝，你年轻的时候……等看到手帕上的东西，郑太后脸色难堪到了极点。手帕上以红墨写着几句诗，帕上落款处赫然写着“如轩”2个字。郑太后狠狠剜了五皇子一眼。京中女子重名的不少，光哀家知道的就有4、5个。皇后，哀家记得上耳房里一个识字的丫头，是不是就叫如轩？郑皇后看五皇子伤成这样，心疼的眼泪花了妆容，哪里有心思理会郑太后？不曾听过她身边有哪个丫头会识字。是礼部尚书魏浩之女。父皇，儿臣大逆不道，已经和魏小姐私定终身，恳请您把魏小姐嫁给儿臣为正妃。善儿，那是你3哥的未婚妻啊！建兴帝要被这对母子给气疯了，他抬脚又要去踹五皇子。郑太后激烈的咳嗽了起来。建兴帝冷眼旁观片刻，终究还是不忍心。魏家那女子不检点，
蓄意勾引五皇子。五皇子年幼无知，才上了他的当。哎呀，现在就下令赐死魏家女，再给秦王寻觅一门更好的婚事。不行，阿琛与如轩情投意合，不是他勾引阿琛，是阿琛主动找上他的。你要是赐死，不如把我们两个都赐死。郑皇后揣摩了一下，如今魏家在朝中人员兴旺，礼部尚书魏浩人脉广阔，娶魏家嫡女进门，怎么都比娶温家的女儿要好。若是魏家不好，皇帝也不会赐婚给秦王。他无视郑太后的眼神，在旁边低眉顺眼不说话。片刻之后，母后，皇家不能再传丑闻了。阿琛打算将温家女赐婚给秦王，魏家女赐婚给老五。这万万不可，这样怎么对外交代？不如就让温家姑娘做善儿的正妃，魏家姑娘当一名侍妾，再给秦王寻觅一门更好的婚事。天下好女子数不胜数，秦王再选王妃是轻而易举呀。与秦王订过婚的女子，怎能去当老五的侍妾？对外就说当年钦天监弄错了温小姐和魏小姐的生辰，这次温小姐进京才晓得其中差错，她的生辰与秦王更相称。臣妾愿意听从皇上吩咐。圣旨很快传到了镇国公府。镇国公府温小姐还在病中，圣旨是由她的三舅邵弘接的。还望公公指点一二。哎呦，邵三爷放心吧，皇上亏待不了咱们温小姐。钦天监那边算时辰时出了差错，皇上还要找他们问罪呢。唉，咱家宫里事多，就先回去了。邵家在陵城那是出了名的世家大族，在殷世纣的名门望族，放在整个魏朝都颇有地位。地方官员进京，最忌与清官来往太深。邵弘清楚，皇帝的眼线一直都在他们身上盯着，没敢结交京城权贵。眼下出了这档子事情，邵弘让邵卷良和邵卷守打听了一下。欺人太甚，真是欺人太甚！三叔，皇上这样做已经是在保咱们姑娘的面子了。这五皇子是中宫嫡子，咱们不能在这个节骨眼上和他作对呀。邵弘认真想了一番，你说的对，皇上偏爱秦王更多一些，咱们姑娘嫁过去，荣华富贵是少不了的。你们几个大老爷们儿就这么算了？那咱们姑娘的面子往哪儿放啊？据我所知，秦王性格暴戾，五皇子温文尔雅，魏家姑娘抢了咱们那么好的婚事，怎么都该找他算账才是。三婶别生气，我们不是怕事儿，是这个时候不适合生事。男人嘛，是人是鬼那得嫁了才知道。人人都说五皇子好，可他还不是干出了这么恶心人的事情来。就这么被人骑在脸上欺负，我可真受不了。可是皇上都做出了安排，再怎么受不了，他们这群当臣子的还得听从。妍儿，那年的事情是你大舅过来料理的，当年邵家带走多少，如今完完全全的带来多少。你爹和你兄长为国捐躯，邵家不会欺负你一个弱女子。颜玉自然知晓，这些年他在外祖母家里住，邵家的人对待他个个都像对待自家的小姐似的。这份账单不仅邵家有一份，皇上那里也有一份。咱们皇上可是个明君的，大臣对魏朝做了多少贡献，他全都记着呢。这些年还问过你在少府的情况。秦王在外的名声虽然不好，但皇上许下这门婚事，咱们不能反抗。乖孩子，这件事情是五皇子和魏家小姐对不住你。父亲常说，我镇国公府的人要忠君护国，圣上有命，我自然不敢不从。好孩子，你晓得这些道理就成，早些睡吧，舅妈在这里看着你睡觉。其实对颜玉来说，嫁谁不是嫁呢？无论五皇子还是秦王，他都没有见过面。秦王残暴之名在外，也没有听说他残害普通百姓或是奸淫良家女子。大家都是说他性情冷酷，当年上战场时治军甚严，对待敌军手段残忍。这些年在吏部时，让上下官员闻风丧胆，是个很难相处的人。颜玉就不信，他规规矩矩做好分内之事，对方还敢欺负他。若是真的欺负他，那他一个将门之女也不是吃素的。哎呀，这可是江南新来的货色，宫里的娘娘去年都喜欢这一款。我们家姑娘啊，马上就要嫁到五皇子府当皇子妃了。去年的款可不行，我们要今年宫里最时兴的。哎呀，原来是魏家小姐，恭喜恭喜呀！江氏上上下下打量了魏如萱一番，越看越觉得不好，想着五皇子可真是捡了芝麻丢了西瓜。京中人啊，原以为温家姑娘许配给了五皇子，原来是钦天监弄错了生辰。他一个早死的病秧子，哪里配得上五皇子呢？也不怕折了五皇子的寿数。你什么意思？你不知廉耻的女儿带着婚事勾引别的男人，还要诬陷镇国公府的小姐是病秧子。刘氏看着江氏眼生，在京城从来没有见过，想来不是什么达官贵人的夫人。
你胡说八道什么呢你？哼，原来镇国公府的人为了魏朝山河没了，你们就是这么议论他的女儿的？姜氏怎么都不说自己身份，身边原本有2个丫鬟，被他支去了旁边店铺看绸缎。桂如轩看不惯有人这么侮辱自己，让身后的壮妇婆子把姜氏给按住了，结结实实的给了姜氏7、8个耳光，打得姜氏双颊红肿，眼冒金星。啊，三奶奶，三奶奶，您怎么了？舅妈，怎么就伤成这样？让他们母子俩给我等着，我倒要看看这世上还有没有王法了。颜玉素来和三舅妈关系好，她刚到邵家的时候，姜氏嫁过来3、4年，肚子里没有一点动静，就对颜玉百般呵护，当成自己女儿看待。姜氏为人精明能干，她更擅长理家，喜欢和人去打交道。若不是京城的水太深，姜氏初来乍到，怕自己真得罪了什么得罪不起的人，万万不能把自己当成鱼饵，使出这个苦肉计来。记住了，你是千金小姐，以后可不能总做伺候人的活了。喜欢吃苦，那就有吃不完的苦。三舅、大表哥、三表哥，欺人太甚，真是欺人太甚啊！俩小兔崽子，弄在这里干什么呢？还不快去写信呢？你不去礼部办公，回家做什么？礼部侍郎嘴唇抖了抖，半天说不出来话。今天早上原官弹劾的时候，满朝武将恨不得活剥了礼部尚书魏浩。临城安庆侯府朝堂上一直都没有缺过人。侯府三爷邵弘的夫人姜氏是西北都统的亲妹妹，建兴帝当即就要魏浩休妻，褫夺这个口吐狂言的妇人诰命夫人的封号。魏浩到底忘不了岳父当年的提携，他自请退出内阁，贬为礼部侍郎，保全了刘氏的性命。你知不知道昨天你打的是什么人？怎么，有人给你告状了？还是说你认识昨天的贱妾？她是安庆侯的3儿媳妇儿，西北都统姜豹的亲妹妹。她向皇上告状了，会不会影响咱们女儿的婚事啊？都这个时候了，还想着女儿的婚事呢？这人真在意女儿的婚事，也就不会把场面闹得这么难堪了。去等圣旨吧。半个时辰的功夫，圣旨就下来了。刘氏被剥夺了诰命，魏如萱正妃的位置没了，被封为五皇子的侧妃。没事儿，娘，我能嫁给五皇子就好，将来我一定能带着咱们娘儿俩翻身的。说完这些话，宫里头就又来人了，和前面不是同一波，这次来的是郑太后的人。既然皇上把魏姑娘赏赐给了五皇子，傍晚的时候就把人送到五皇子府上吧。你们收拾收拾东西。嬷嬷，您是不是弄错了呀？这婚事怎么赶得这么紧啊？不是说好了下半年的吗？咱们府上这连嫁妆都没有准备好呢。哼，一个侧妃在太后娘娘眼里就是妾室，小妾进门还得八抬大轿又吹又唱把她抬进门吗？什么嫁妆不嫁妆？今天傍晚就把人送去五皇子府，正门不能进，必须走侧门。轿子已经出了魏府的门，后面跟了50多台的嫁妆。哎呦呦，一个小妾出嫁还弄这么多台嫁妆，也不嫌寒碜呢。真不知道皇上怎么想的，魏家这个姑娘与秦王定下婚事，还和五皇子这个伪君子私通。哎呀，就该把赐死，保全各家的面子。咱们家里要是有这么个不知羞耻的兄弟姐妹，我第一个去请老祖宗上家法。别这么说，咱们家的姑娘个个都知书达理，才不会干出这么没脸没皮的事情。我等一下去看看你妹妹去，把这件事也说给她高兴高兴。这个时候，宫里头突然来了个人。温姑娘不必多礼，您现在呀是准秦王妃，是咱们皇上将来的儿媳妇儿，皇上赏赐啊是应该的。天恩浩荡，臣女万分感激。皇上那边和太后那边突然赏赐给温家姑娘不少东西，都说是镇国公现在没了，担心温家姑娘受委屈，给她添置一些嫁妆。太后娘娘最喜欢年轻姑娘了，这些日子姑娘身子骨好些了，可经常进宫去陪陪她老人家。姑娘明日可有空闲？这2日都在吃药，明日大夫又要过来扎针，臣女唯恐病气沾染给了太后娘娘，将来身子好转，肯定会去太后娘娘跟前伺候。赵嬷嬷又笑着说了些话，这才带着一群人回去。哎，好孩子，未成亲之前，你可不要轻易的进宫。秦王一派与五皇子一派势同水火。颜玉点了点头，对于这些事情，他自然心知肚明。这2天他身子确实好转了，然而对外还不能声张。这次的伤也算是值了。魏浩被降职成了礼部侍郎，又退出了内阁，他这辈子别想再往上升一步。京城夜市热闹，我带你出去逛逛。舅妈，真的能出门？放心吧，舅妈带足了人。颜玉在邵家的时候一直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
因为上头有2个老祖宗压着，江氏再大胆的性子也不敢带着颜玉出去。热闹吧？颜玉很小的时候被父亲带着出过门，当时他骑在镇国公的头上，一伸手就能够到上面挂的彩色灯笼。江氏还在挑选一些稀罕玩意儿，打算带回去分给家里的姐妹。颜玉看到不远处摆了一个画摊，便带了丫鬟过去。拿来。闹市骑马经过，你不怕伤了路上的妇孺儿童？卫律第3卷72条规定，竞马重中，你违反了国法。再有，想从我手上拿东西，你先为刚刚的冲撞道歉。瑞东担心自家小姐像江氏那样被人揍一顿。公子，我家小姐是镇国公府家的大小姐，您方才骑马冲撞了她，只要您诚心道歉，我们小姐一定会把手中的东西还给您。萧承基的视线从颜玉手上的文书移到他的脸上，他手中马鞭一甩，颜玉手中的文书迅速地飞回了他的手上，一张令牌代替那叠文书落回了他的手中。大魏秦王萧承基之令。明天起，你去兵部领个差事，进内阁学一些事情，刑部的事情也要照顾好。是。月儿，朝廷亏欠镇国公府甚多，无论温家那姑娘如何，你都要好。启奏皇上。话未说完，外头又传来了通报，说是郑太后来了。哎呀，都这么晚了，母后您来这儿有事儿？哦，秦王，你怎么也在这里？这么晚了还打扰你父王休息，你就不怕你父王的身子撑不住吗？是朕召他进宫的。哀家就知道。萧承基在旁边冷眼相待，一句话都没有说。这些年来，郑太后这种处处伤人的软刀子，她早就习惯了。老了，又不是糊涂了。哀家这次过来，还是想说一说温家姑娘的婚事。如今那魏家姑娘做了五皇子的侧妃，正妃位置空了下来。哀家是觉着呀，还是要温家姑娘嫁给五皇子。我说秦王，你也不想娶一个和五皇子订过婚事的女人吧？母后，婚事怎能变来变去的？这不是让人笑话。哀家是在问秦王，秦王你怎么看？朝上皇帝只处置了魏浩和魏夫人，当时并没有说要把魏家姑娘降为侧妃。郑太后得知这件事情之后，要让魏家姑娘贬为侍妾，皇帝再三周旋才抬成了侧妃。如此一来，五皇子正妃的位置还是空了下来。温家姑娘是郑国公唯一的嫡女，此女在军权上面关系重大。郑太后心心念念的就是五皇子成为太子，皇帝心中的太子人选只有秦王。当年郑太后先下手为强，夺了这门婚事，现在兜兜转转就回到了秦王的头上，皇帝怎么可能再撒手？父皇，你一直都清楚儿臣无心婚事，但是儿臣想娶温家姑娘，已经把秦王令送到了他的手上做聘礼。秦王府家大业大，是该有个女人操持宅事。你们还没有成亲，怎可私相授受？私相授受？太后娘娘指的是和武帝一样，未婚便与贵女苟合啊？那倒不是，臣把秦王令交给温家姑娘，是当着几十名百姓的面，说起来也是缘分。臣7岁便会骑马，骑了20年，身上从未掉过东西。但今晚在南街夜市路过温家姑娘的时候，秦王令掉在了她手里。太后您说这是不是一种缘分？好啊！哎，母后，现在月儿的婚事定下来了，您心里肯定高兴坏了吧？都这么晚了，您回去休息吧。武光亮送太后娘娘回去。月儿，你终于懂事了一回，这次编的借口不错。秦王令真在他手上，没有令牌在身，这段时间儿臣不进宫了。无妨，再打一个一模一样的令牌就是了。温家姑娘如何？她卫律第3卷72条规定，应该能把整本卫律背下来，像个书呆子。臣该把她送去刑部当差。妍儿，皇上调整了婚期。什么？
皇上正让内务府紧急筹备，已经挑选了良辰吉日，这个月就让你和秦王殿下完婚。不是说好了，等到下半年冬天的时候？哎呀，谁知道呢？魏家闹出了这么难看的事情，或许皇上也是怕夜长梦多。这次姜氏倒是真猜对了，好不容易把婚事许给了秦王，皇帝是真怕夜长梦多，郑太后再出来掺一脚。秦王那边都同意了，皇帝还不赶紧让人去办？宫里那边送来了不少东西给你添装，就是秦王府一点反应也没有，至今还没有见秦王殿下上门。姜氏心里是真担心，怕自家姑娘到了秦王手中受欺负。对了，还有一件事和你说，你大表哥和三表哥今天见到了皇上，皇上和他们两个交谈了一番，觉着他们俩不错，要把他们留在京城。真的？他们俩学问都不错，正好翰林院有位置空出来，若是真的留在了京城，赶着你两个嫂嫂也会过来，以后在一起也有个照应。安庆侯府邵家虽然算不上颜玉正经的娘家，但邵家的人是把颜玉当自家女孩养的。在姜氏眼里，颜玉还是个孩子，当年初见的场景仿佛就在眼前。转眼间，这孩子就要出嫁为人妇了。这几日，诰命夫人进宫向郑皇后请安。姜氏既然在京城，邵红领着五品闲职，她也是个诰命，不得不进了宫。郑皇后对魏如萱倒是满意，觉得这孩子长得乖巧，人也聪明伶俐，最主要的是身子骨壮实，一看就能给五皇子生儿子的。听说温姑娘从小身子就不大好，这2天好些了。姜氏笑着敷衍了几句。皇上看中秦王，秦王至今没有子嗣，看温姑娘这身子状况，大概也不好生养的。改日本宫劝劝皇上，让皇上再给秦王赏赐2个侧妃，生了孩子好给秦王妃抚养啊。姜氏心里愁闷的不行，颜玉这还没有加入秦王府呢，就危机重重。秦王殿下非中宫所出，皇后视他为眼中钉肉中刺。娘儿，加入皇家之后，你一定要小心郑皇后啊。会知晓宫中一切艰难，舅妈您放心，我一定事事小心，不会给温家和邵家抹黑的。邵卷良从外头回来，向姜氏说了一些事情。刚刚秦王殿下来过了，邵卷良、邵卷守2兄弟还有邵红陪着秦王殿下说了一些话。眼下邵红和邵卷守陪着秦王殿下去园子里逛一逛，邵卷良过来通报消息。你未来夫君到咱们府上来了，看来咱们姑爷挺识趣的。殿下还送来了一件聘礼，说是给咱们姑娘的。姜氏被吓了一跳。这是三皇子殿下被封秦王时皇上赏赐的，削铁无声，切玉如泥，全魏朝只此一把。秦王方才说姑娘体弱，送你一把这样的利刃护身，再合适不过。哎呀，这秦王殿下也真是的，别人聘礼都是送些山珍海味等吃食，还有金银，他倒好，故意送一把匕首来恐吓自家姑娘。乖孩子，他是个疯子，你嫁过去之后千万别惹他，别和他吵架啊。郑国公府的大小姐，整整168台嫁妆呢。说实话，郑国公府的小姐有这么多嫁妆，我是真不羡慕。再多1倍也没什么呀。要是没有郑国公和世子，咱们北疆一大片土地又要落在仓国那群混蛋手里。说的真没错。听说当年秦王和郑国公世子的关系都不错。秦王是个铁骨铮铮的汉子，绝对不会刁难女人的。魏如萱没有想到秦王真的出现在了迎亲队伍中，看着对方高大俊美的身影，他使劲地咬了咬嘴唇，有些不甘心。他恨不得这个故事赶紧走到结局，恨不得秦王早点战死，温家小姐的脑袋也被砍下来。温小姐这么多嫁妆啊，全部都满满当当的，死了全家换来的。这么个丧门星，竟然这么多人夸，这世道怎么了？京城这些贵族人家哪个不嘲笑温家姑娘的？都笑话五皇子不要她，她嫁给秦王这个疯子，以后有的受了。过来。萧承继没见过这么弱的小女人，这么多年他都没有听过皇帝的话，好不容易发一次孝心听一听，尽量力气小一点，把颜玉从花轿里扶了出来。殿下，我们来，让我们扶王妃出来。旁边的嬷嬷没想到轿子一停，秦王就直接上手了。拜堂之后，颜玉便被送进了新房。他带来了自己跟前碧春、宁夏、锦秋、瑞冬4个大丫鬟和2个奶嬷嬷。这些人手肯定不够伺候的，所以房里还有4个秦王府的嬷嬷。王妃，天色已晚，您要不要吃点东西再去歇息？这几个嬷嬷并不会觉着秦王会过来和秦王妃圆房，毕竟这些年宫里和外头往秦王府送的美人不少，秦王一个都没有碰过。颜玉心里有些奇怪，说好了洞房花烛夜，
舅妈说今晚还得洞房，怎么不见洞房的人来？就在这个时候，外头门边传来了声音，丫鬟们都行礼问候。殿下，您是按照规矩来，还是？萧承基一向不在意什么规矩，随手拿下了蒙在颜玉头上的喜帕。萧承基怔了一下，就把帕子给她蒙在了头上。邓嬷嬷活了50多年，也没见过这般的美人。殿下，按照规矩，您应该用玉如意将王妃的盖头挑开，两人再饮合祭酒。你们都出去。刚刚几个嬷嬷看得不真切，想要再看一眼王妃的模样，如今听了秦王的话，全都退了出去，在外头守着等吩咐。娶你并非本王的意思，是父皇逼着本王娶你。温颜玉，你以后也别想在本王面前耍什么花样。我清楚，殿下说什么便是什么，我都听您的。萧承基没有和这样的女人打过交道，但他晓得长得越美的女人越是毒性强烈的美酒。我都1天没有吃东西了，想吃些东西。你吃。颜玉眼睫毛微微颤动了一下，想试探试探对方究竟如何。我要吃燕窝，马上要睡了，吃不下这些酒菜。哼，你在对着本王挑三拣四，在少府没用够你的大小姐脾气，来本王跟前撒野。颜玉咬了咬嘴唇，看他站了起来，心想刚刚成亲就把夫君给气跑了，等改天回门见了舅妈，舅妈会不会说他？酒菜撤了，准备一份燕窝送来。萧承基今天晚上被几个王爷多灌了几杯酒，他现在恰好有点醉意，靠在床上休憩片刻。颜玉梳好了头发过来，见萧承基合衣睡在床上，他身上那股子贤惠劲儿瞬间就苏醒了，赶紧过去给自己夫君脱衣服。你吃完了燕窝又要做什么？我给王爷更衣啊。我什么时候允许你碰我了？那你不让我碰你，为什么还要把我拉到你身上坐着？下去，本王要睡觉。颜玉哦了一声，从他身上下来。殿下，我们还没有喝合卺酒。月明云淡露花浓，几枕抽听似比迥。上秋松雨复西风，落叶尽残梦，闲不逢全树落红。翻墙花影子重重，帘卷残荷水天风。抱琴弹响月明中，香儿轻你动，人在蓬莱地起空。云水歌在梦里枕。萧承基冷着一张脸醒来。昨天晚上颜玉是第一次，他疼得不行，怎么都容不下他。萧承基没有这方面的经验，勉勉强强和他圆了一次房，把新娘子给弄晕了过去。萧承基的心情差到了极点，天底下竟然有这么柔弱的女人，偏偏这样的女人还是他萧承基的王妃。殿下起来啦，王妃是不是也醒了？我们伺候王妃梳洗，让她进宫请安。不必，她身体不舒服，让她睡。皇帝和吏部的2位大臣谈完了事情，终于想起来用早膳。皇上，秦王殿下说您今天忙，就不带秦王妃进宫请安了，过2天再来。胡闹！他是不是不理会人家姑娘，不愿意一起带出来？这倒不是，这秦王府上的人说，昨天晚上秦王殿下去了王妃的房间，一晚上都没出来。今儿个早上，秦王说王妃身子不大舒服，让嬷嬷们好生照顾。哦，圆房了。秦王身体没问题？千真万确呀！秦王府上还请了一个太医过去给王妃把过脉，咱们王爷身体不仅没问题，还厉害着呢。建兴帝这么些年就是担心这个，会不会是秦王故意做出来的假象，想把人家蒙骗过去？他
皇上您就放心吧，太医把过脉的。而且您看咱们秦王殿下是喜欢作假的人吗？正常情况下呀，他要是不喜欢，那看都不看一眼，谁的面子都不给呀。那倒也是。秦王不吃轻重，秦王妃身子又弱，过2天再让他们进宫请安吧，不必在意这点虚礼。说起来，镇国公这个女儿当真有福气呀。来，把进宫来的血燕给她送去。秦王平日里没有礼数，不来请安也就罢了，娶了个王妃也没有礼数。今日两人本该来给太后娘娘和儿臣请安的，结果一个都没有过来。幸好啊，咱们善儿没有娶她，要是善儿娶了她，五皇子府上还能安宁。魏如萱穿着一身艳丽的衣服，鲜亮的让人移不开眼睛。魏如萱想着要把秦王妃给比下去，结果呢，秦王妃她压根儿没来。千真万确，千真万确，好不容易打听到的，还有太医进去了。郑太后这些年一直以为秦王有什么隐疾，没想到啊，原来秦王也像个黄花大闺女似的，把头一次留到了洞房花烛夜。秦王这样的男人都能守住自己的身子，偏偏下头坐着的某个还没成婚就和未婚夫的弟弟搞在了一起。母后怎么了？昨天晚上秦王和秦王妃圆了房，秦王妃身子不舒服，改天再来请安。都散了吧。他没隐疾。人家好着呢，你看好五皇子，别让他再惹出什么丢人现眼的事情来。是，您说的是，儿臣先告退了。魏如萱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圆房？这怎么可能？在梦境之中，秦王都懒得搭理自己，更不要说碰自己了。难不成那个温家姑娘是个狐狸精？郑皇后最和女子打扮争宠，日后别穿这么扎眼的衣服。是。萧承继中午便回来了一趟，颜玉昨天晚上被他折腾惨了，还沉沉睡着没有醒来。中途太医给他把脉，他都不知道。哼，真能睡呀！娶进门一个祖宗。皇上赏赐了一些血燕，给他炖上吧，让这个小祖宗一醒来就能吃上燕窝。颜玉过了中午才睡醒，身子还有些疼痛。昨晚萧承继发觉他受伤出了血，给他上了点药。些许细节颜玉记不太清了，但大致的想起来还是有些耳热。终于醒了。我们是不是要进宫去请安？明天。颜玉听了萧承继这话，他又躺了回去。殿下，我不去请安，皇后和太后会不会生我的气呢？正常情况下，辰时就该在寿康宫外候着。你猜现在什么时辰了？什么时辰了？未时1刻。他们已经气疯了。我睡了这么久。大白天不要勾引本王。颜玉从来没有学过勾引男人的手段，他也不明白萧承继是什么意思。哦，那明天皇后和太后找我问罪，我可怎么办呀？他们2个是长辈，问你罪的话，你只能受着。你等着，慢慢受他们的罪。殿下，你就不帮帮我？哼，帮你？本王和你很熟吗？颜玉在床上生了一会儿闷气，难怪江氏总说男人没有几个好东西，让她嫁给萧承继后要小心。当时颜玉还不明白江氏这是什么意思，现在一看果真如此。小姐，要不要准备热水沐浴？等晚上入睡前吧。先给我拿身衣服换上，我想在府上走走。明天一早定要让我早早的起来。小姐，您放心吧，我们会记在心上。府上那些妾室都在外头候着，要来给姑娘请安呢。让他们回去，安安分分的在自己院子里待着，什么事情都没有，一切待遇也都和从前一样。不长眼的特意往我跟前凑，那就什么事情都有可能发生。是，我这就吩咐下去。颜玉平时心大，却没有大到能和自己丈夫的其他妾室和睦共处。在邵家这么多年，该见的她都见过了，对宅子里头的事情也都清楚，全部都是太后娘娘赏赐的人。太后娘娘这手可伸得够长啊！秦王府也太大了，真不愧是皇帝最喜欢的皇子。殿下住在这里？是，王妃眼力真好。
咱们秦王殿下就住在这里，这里是藏风台，殿下平日就在这里面办公居住。王妃要不要过去看看？奴婢估计这个时候殿下应该在里头呢。算了吧，我想再走动走动。明儿一早我要去宫里请安，从我记事起还没有去过宫里。嬷嬷给我讲讲宫里头的人和事儿。哎，好，奴婢给您详细说说。这件花样着实别致，18天才绣好，小姐穿上去看合不合身，不合身了我这就改改。闺房里突然多出来一个男人，险些没把宁夏给吓死。紧接着宁夏反应过来这是自家姑爷，跟着颜玉过来的几个丫鬟婆子没有一个不害怕他的。殿下怎么过来了？顺路经过，看你是不是还在睡懒觉。颜玉一时间也不知道说什么好了。新婚第一天不小心多睡了那么一会儿，从此便给夫君留下了一个爱睡懒觉的印象。今天几位侍妾要给我请安，我没有让他们进来，不知道殿下喜欢哪一个，以后我多多关照一下。颜玉说的多多关照那是真关照，只要不作妖作到他的头上来，他这点容人的度量还是有的。然而萧承继却误会了，他这几年主掌刑部，手段强硬，说一不二。要是萧承继说多关照关照什么人或者什么案子，这些人绝对看不到第二天的太阳。没想到他粗心这么大，自己喜欢哪个他就要把哪个杀了。萧承继懒得去杀那些女人，但颜玉想动他们他也不会阻拦。都喜欢。颜玉心里暗暗吃惊，没想到秦王竟然是这样一个花心大萝卜，难怪和他不熟还要按着他圆房。怎么不会伺候你夫君更衣？颜玉哦了一声，去解他腰间的衣带。他是真没有伺候过人，他一时间真不知道怎么去解。颜玉身上一股子香气，说不清楚是什么香。他猜想他为了勾引自己，应该弄来了什么催情香用在身上，不然他矜持了这么些年，不可能这么没定力。你磨磨蹭蹭在做什么？殿下，不好意思啊，我不会解。他真感觉颜玉洞房夜说的什么我都听你的，我好好伺候你，你说什么就是什么，都是假的。这个小祖宗被邵家养成了一个小废物，明明什么都不会做，还在他面前大放厥词，信口开河。颜玉被觉着自己刚刚的表现有些丢脸，便催着萧承继赶紧去睡觉。这么早，你以为我能睡着？他来这里想干什么？难不成他猜不出吗？猜不出还穿得香香的，在他面前勾引他。啊，我让丫鬟炖了桃胶银耳羹，这就端来给您尝尝。殿下，您放心吧，这个很好吃的。你想烫死本王？颜玉突然意识到这还冒着热气，确实有一点滚烫了。两人其实还不熟，也没有什么话要说。颜玉一边想着事情，搅拌着汤羹。你在故意耍本王？颜玉真没有这个意思，他还是没有习惯成亲这件事情。刚刚想事情有点入神，看到前面有东西，就不知不觉的给吃了。我让丫鬟再送来。不必了。萧承继原本也没有什么胃口吃这些。萧承继也清楚他身上还不舒服，昨天确实有点伤着了。他在床的内侧团成了一团，睡得正熟。萧承继熄了外侧的灯火，也闭上了眼睛。剑兄弟有些诧异，他原本想着郑国公府的小姐要么病病歪歪没什么气色，要么就像萧承继之前说的那样朴实无华。毕竟萧承继说他是个书呆子，倒没有想到是这样娇弱生动的病美人。他看了萧承继一眼，心里多多少少有些无语。之前剑兄弟还以为自己这个儿子不好色呢，现在看来这小子倒是个挑嘴的家伙，竟然还非绝色不碰呢。在秦王府上一切可还习惯？谢父皇关怀，儿臣在王府一切都好。月儿，秦王妃比你年少许多，年龄比你小，家里没什么人，以后不要欺负她。是。说起来，前些日子朕见了安庆侯府的2位公子，他们2个学问不错，你2位舅舅教导有方啊。他们现在如何？陵城官员百姓怎么样啊？离别陵城前，
儿臣特地去向2位舅舅请安，舅舅身体康健，特意嘱咐儿臣完婚后要好好伺候殿下，以报答皇上对温家和邵家的关照。儿臣在临城时都在后宅，逢年过节才能见到舅舅，不大清楚官员百姓的状况。不过家里的老夫人倒是提起过，说这些年临城繁华热闹，既无天灾也无战乱，老夫人常常感念天恩浩荡。不错，你日后好好打理王府，以后有什么事情可直接派人找朕帮你。是。火哈，你带着王妃去皇后和太后宫里请安。是。月儿，刑部那个案子你留下来再讲讲。那桩械斗鼎凶案已经了结，父皇想看卷宗，我让人送来。有些地方朕不清楚，你再细细说一说破案过程。萧承继把前因后果又详细讲了一下。温家女不错，邵家将她养得很好。你既然成家，以后不要多事，早早生几个孩子养着。萧承继见皇帝又要和他说这个，就要往外走去。你也要去太后那里？在这儿好好待着。王妃第一次见他，他肯定会想方设法刁难。打狗也要看主人，何况是儿臣的王妃，儿臣要过去看看。秦王妃比你知道进退，你过去只会添乱。这些年你都吃了多少暗亏了，一点记性都不正啊！父皇，儿臣和您不同，无论儿臣喜不喜欢，只要她是儿臣的王妃，她在这个位置上，儿臣都会护着。快，曼青，你快让秦王妃上前来给哀家看看。瞧瞧，这姑娘有多漂亮啊！比当年的薄贵妃还要漂亮。好姑娘，嫁给秦王真是委屈你了。秦王那孩子，从小的残暴不仁、恶鬼一样的人物，被皇上给惯坏了。以后啊，你在他跟前要是遇到什么委屈，一定和哀家说，哀家给你做主。以后若有委屈，肯定不敢瞒着您老人家。秦王殿下是冷傲了些，但相处起来其实是本性极好的男人。嫁给秦王殿下是言儿的福气，哪里能有什么委屈？好，你们夫妻相处和睦，哀家心里也高兴。多谢太后娘娘关怀。从一进来，颜玉便晓得郑太后不好对付，无论真慈祥还是假慈祥，只要和秦王府不是一个阵营的，那都得小心谨慎。这个时候又进来了几名妃子向郑太后请安。哟，太后娘娘跟前这位是？这是秦王妃，妍儿，这位是七皇子的母妃罗妃娘娘。既是这般闭月羞花的美人，秦王有福气了。话未说完，罗妃便见郑皇后的脸色沉了下去。郑皇后最厌烦这些狐狸精似的女人，看着就恶心。罗妃在郑皇后跟前的日子比郑太后跟前多，得罪了郑皇后，这日子可是一点都不好受。听说秦王妃的身子不大好，日后可要好好保养。秦王煞气重，鬼神都怕他，你嫁给秦王也好，克不动他。罗妃娘娘，为人小不懂事，有些话听不大明白，您是什么意思？罗妃没想到他以退为进，一时间有些尴尬。哎呀，能有什么意思呀？我是听外头的人说这些，觉得有几分道理。按着罗妃娘娘的话说，我就不该出声。若我不出声，仓国就不会和咱们魏国打上100年的仗，对不对？我这就去皇上跟前，要皇上一条白绫把我刺死。我若是死了，什么事都没有了。罗妃想不到他竟敢把话挑明，瞬间就慌了。你看你说的什么话呀？什么生生死死的，就能当着太后娘娘的面说吗？能拿去让皇上听见？哼，听下头的人嚼什么舌根？他们说说也就罢了，你这个主子竟然敢信！回头把说闲话的舌头都给我割了。是，太后说的是。这个时候，萧承继也从外头走了进来。所有人都没有想到萧承继会来，他是一年一年的都不到郑太后这边请安，与郑家关系紧张是众所周知的事情。秦王，你竟然也来了哀家这里，真是稀客呀！哀家还以为你不来了，毕竟若有皇子里头最不把孝顺当成一回事的，就只有你了。在魏朝，给一个人扣一顶不孝的帽子，那这传出去可有的说了。颜玉被太后的话吓了一跳，他和萧承继认识时间不长，却看出这位主不是喜欢低头的人。而颜玉一贯是能屈能伸，多年寄人篱下，什么场合说什么样的话，早就入了他的骨子里。太后娘娘这话便重了，不是殿下不想来，是殿下实在抽不出空来，
朝廷大事太多了。昨儿个殿下还念叨说刑部事情多，他没空去皇祖母跟前尽孝，要我带他请安。日后我常来陪着您，您对秦王殿下有什么不高兴的，尽管发我头上来。回太后，近来刑部数起重案，臣又接了兵部的差事，脱不开身来后宫请安。是吗？自坐，上茶。郑太后刚刚本想激怒萧承继，又装成被萧承继气病把皇帝给叫过来，颜玉这么一打圆场，事情竟然就这么没了。哎呦，看看秦王可是娶了一个嘴巴厉害的王妃，说什么都有道理。有些笨嘴笨舌不会看场合说话的，自然觉得本王的王妃嘴巴厉害。罗妃又碰了一鼻子灰，魏如萱又偷偷看了秦王一眼，更不相信自己的眼睛。这个男人虽然看起来冷冷冰冰的，竟然允许颜玉坐在他的身边，他不是不让女人近身的吗？颜玉今天还要回门，在寿康宫里坐了一会儿后便告辞了。温家这位姑娘着实不错啊，这姑娘的手段可不一般呐，她言谈举止都挑不出毛病来。哎，那五皇子太令哀家失望了。五皇子性情单纯柔儒，是该有个精明厉害的正妃提醒着他。那秦王做事雷厉风行，为人霸道有冲劲，确实是干大事的人，唯一的缺点便是过刚过猛。这个秦王妃倒是聪明善变，以后能替他善后。秦王有了她，等同如虎添翼呀！这样的人绝不能留，务必尽早除去。是。秦王对你怎么样？他好不好相处？这几天有没有受什么委屈？我在府上一切都好，舅妈您别太担心。哎呀，过几天我就要回去了。但我回去之后，你大嫂和三嫂会来陪着你这两个表哥。若真遇到什么事情，让你两个嫂嫂帮你拿主意。他们俩经历的事情多，凡事想的也周到。秦王府上有没有侍妾？他们都怎么样？是有几个，都是太后娘娘赏赐的人，我没有见过他们。只要他们不闹事，就好好养着。殿下想宠幸便宠幸，倒没什么心思争风吃醋。别同他们交心，谁知道他们怀揣着什么心思？舅妈，您的教导我都记着。好孩子。咱们家的公府侯府想要好好活下去，心就得狠一些。你嫁入皇家，利益错综复杂，更要心狠10倍100倍。看见什么苗头不对，宁可错杀别人，也不能让别人动你丝毫。颜玉知晓江氏是把自己当成亲生的，这才和他讲这么多事情。中午吃过饭，颜玉便有些困了。这些天热，他早上才在太后那里受了一番惊吓，总有些撑不住，趴在江氏怀里睡了一会儿。过了中午，萧承继便想回王府。问了一下颜玉的住处，要带他一起回去。王妃现在正午睡呢，能把王妃吵醒？不然呢？你让咱们王爷在这里等着，你多大的胆子呀你！瑞东看到秦王伫立在不远处，他被吓得一个机灵，赶紧去叫里面的颜玉起来。殿下已经给您备好了马，您上马吧。午后这么热的天，殿下骑马被大太阳晒一路挺难受的，不如坐着马车回去。王妃，咱们殿下一向习惯骑马，不爱坐马车。当年在塞外打仗多苦啊，咱们殿下什么都没说过，您不必管他这个。夏天穿深色衣服容易晒，您还穿的里3层外3层，起码在外头走这么一圈，人都要中暑了。今天下午您不去刑部了？不去。颜玉还有些困，闭着眼睛继续打盹儿。萧承继看他坐着睡觉更加心烦，抬手把他按在了自己怀里。老实一点。刚刚把他按在了怀里，萧承继就有些后悔了。果不其然，没过多大一会儿，颜玉就觉得什么东西好像硌着自己，把他硌得有点难受。温大小姐，你想对本王做什么？坐好。哦。殿下，您得再去刑部一趟。路上的时候，有人说已经抓到了凶手，等下要审讯。
殿下回屋里擦擦身子，换身衣服再去吧。王妃呀，刑部的事情紧急，您先放殿下过去吧。颜玉从小寄人篱下，待人接物方面绝对没有任何问题，看人看事儿也是一看一个准。萧承继身边这个太监对他可是不大友善，对方低眉顺眼的，又没直接表露敌意，自己要是先来问责，难免有些沉不住气了。你别以为我不知道衙门里的事情，耽不耽搁事儿我心里都有数。你既然是王爷的随身太监，半点不关心王爷的身子，万一中暑了，这可怎么办？纵然王爷是铁打的身子，那也要好好照顾。殿下，这点空都抽不出来。本王晚些时候再去。是。礼仪果然都被浸透了。颜玉摸了一下衣料，完全想不通他身边的人都是怎么伺候的。这么大夏天的，给他穿的礼仪衣料还是那般紧密贴身，完全都不透气。殿下房里有几个丫头？没有，本王不喜欢女人伺候。难怪如此，太监们都粗心，恐怕照顾你不太周到。你想做什么？刚刚他就发现颜玉在摸自己，顾及他的面子，萧承继就没有说。结果他变本加厉，摸过他的肩膀，又去摸他的腰身。我让丫鬟给你做几件衣裳，得知道你尺寸。我不穿你那些丫鬟做的。那我自己做。萧承继没再说什么，由着他在自己腰上摸。丈量之后，颜玉心里也有了数。温水帕子已经准备好了，颜玉不大好意思脱下他的礼衣给他擦身子，就让下人进来帮他。萧承继脸色一黑，让颜玉出去，没允许任何人进来。颜玉正好在外头喝茶，稍微歇息一下。霍哈还在外头站着，颜玉让他过来，问了他的名字。这个名字倒是奇怪。小时候进宫，上头的主管大太监给改的，这么多年便用了下来。颜玉点点头，继续喝自己的茶，没有再理睬他。时候不早了，殿下该过去了。等萧承继离开房间，颜玉这才松了一口气。难怪邵家的姑娘都不愿意嫁人。去拿一匹云锦罗过来，再拿2匹回文锦。今天晚上萧承继没有回来，颜玉便早早的去睡了。颜玉和秦王的婚事已经了结，邵红夫妇也要回临城。颜玉也不清楚三舅和舅妈这一离开，下次见面是何年何月了。皇帝赏赐了颜玉一些血宴，这段时间每天早上颜玉都要吃一盏炖燕窝。今儿个一早颜玉回来便没有胃口，丫鬟吩咐了，这盏燕窝先留着，等王妃醒了再吃。偏院的几个侍妾里，田氏和太后的来往是最多的。田氏有郑太后当靠山，在秦王府的日子可以说如鱼得水。田氏总爱亲自来厨房看看，这一看就看中了给王妃留着的燕窝。哎呀，这是王妃的东西，王妃醒来要吃。哼，我不信王妃就这么小气，不看僧面看佛面，王妃总不至于不给太后面子吧？郑太后和郑家如今一手遮天，好端端的，谁敢随便得罪太后啊？秦王妃那边，郑国公府只剩下一个空壳子，在京城里没有一个人能给他撑腰。秦王妃不一定能够想起来这盏燕窝，等他问醉了，再给他炖一份就是了。管事儿的没再和田氏说什么，让田氏把这盏燕窝给拿去了。还不到中午的时候，万福院的大丫鬟碧春便过来了。还有一盏燕窝，王妃醒来要喝的，怎么没了？哎呀，不知道王妃要这个呀，我们现在给王妃做。胡说，早上的时候我还看见你们炖上，怎么现在没了？哎呀，田主子要吃这个，我们也拦不住啊，人家可是太后娘娘赏赐的人。太后赏赐的人，她怎么都是妾室，咱们王妃才是王府里真正的主子，你能让妾室抢了王妃的东西？厨房管事见的世面多了去了，碧春年纪小，脸也嫩，看着更是好拿捏的脾性。姑娘莫生气，您瞒王妃这一回就够了。这么多吃的东西啊，王妃不一定能想起来一碗燕窝。
下次啊，咱们绝对不犯同样的错误。咱们都是下人，做什么都不容易，互相通融通融不好吗？啊，好端端的，这谁也不敢得罪太后娘娘啊。碧春忍着气拿了东西回去了。这边颜玉才醒来，对着镜子让宁夏给他梳理头发。碧春不敢瞒着颜玉，将厨房里的事情说了说。皇帝对秦王这个儿子是爱护得很，许是宫里不安全，10多岁便赏赐他出来开府，不用被宫里那些眼线盯着。可郑太后盯秦王那是盯着紧呢。赏赐给秦王的这些女人，表面上是侍妾，实际上是眼线。现如今，一名侍妾胆大包天，抢了王妃的东西去吃，没有郑太后的指使，想必她也没有这个胆子。先吃饭吧。中午吃得太撑，田氏带着一个丫鬟出去走走消消神儿，想顺道去另一个侍妾的院子里坐坐说会儿话。路过音乐亭的时候，田氏远远地看到了亭子里头有人，还是7、8个女人。田氏一时间好奇，带着随身丫鬟就过去了。还没走上前，便被一个高高大大的嬷嬷给拦住了。王妃在亭子里乘凉，你是哪个院子里的？田氏一听王妃在这里，想起今天自己偷拿王妃燕窝一事，他怕对方知晓之后找自己算账，说了自己身份后便要开溜。原来是田侍妾，你在这里跪着等候，我去带你问候一下王妃，看王妃有什么吩咐。既然王妃在这里，头一次见面，对方嬷嬷让她跪着，田氏也只能对着亭子跪了下来。王妃，田侍妾经过这里给您请安呢，您要不要他上来说说话？你就说我现在手头有点忙，要绣完一朵花，等绣完之后再叫他过来说说话。是，奴婢这就告诉他。王妃在亭子里绣花，现在没空和你说话。田侍妾，你先在这里跪着，什么时候王妃绣好了，什么时候我来叫你上去回话。他原本想过吃了王妃的燕窝，王妃会把他叫过去训话，将他臭骂一顿，之后田氏再告诉郑太后，到时候郑太后在几个诰命夫人面前嘲笑几句秦王妃没爹没娘，养在外地没见过世面，为了一碗燕窝都能闹翻天，秦王妃肯定会成为这群贵夫人口中的笑话。可秦王妃完全不提这茬，只说她要绣花，让田氏在亭子外头等着。好端端的，田氏哪敢顶撞她？这么简单的吩咐都不听，就算到了太后跟前也没理。眼看天色晚了，日头已经下去，田氏的膝盖疼得没有什么知觉，邓嬷嬷才从亭子里头出来，说王妃让她过去说说话。田氏却强撑着到了颜玉的跟前，上午去抢颜玉燕窝吃的那点心气，现在消失得无影无踪。倒是头一次见你，日后咱们都在一个府里，想用什么想吃什么尽管告诉我。听说你是太后娘娘赏赐的人，别做偷偷摸摸的事儿，那样不仅不体面，还会连累太后娘娘的名声。能关照的地方我肯定好好关照。其实颜玉倒不在意这一盏燕窝，也不在意府上有这么些人，对方不欺负到他的头上来，他不会主动去拿捏人。倘若有人敢来拿捏他，那他也不是只会哭哭啼啼的去找男人给他出气。江氏早早就告诉过他，想在后宅里生存，只靠男人是不成的，自己得有手段去料理一切。朝廷里据说又出了乱子，把京城各家闹得不安宁的采花贼，据说有点来历。有人说他是给政府办事的，而且还是些杀人放火等不干净的事情。朝廷抓他花费了不少心思，萧承继设了局，让心腹去守着，这才把他逮到。郑家还想用他做事，这些天一直在动用关系保他。刑部是萧承继的刑部，想在他的眼皮子底下保人，可能吗？这采花贼叫刘四，江湖中人。萧承继想从他口中撬出一些郑家的事情来，他死活都不开口。好不容易把刘四逼得吐露了一点东西，说去年往四南的钦差是他杀的，结果等到了晚上，一盏茶的功夫，他竟然咽了气，被活活毒死在了牢里。因为这件事情，萧承继一连许多天心情都不太好。在回藏风台的路上，萧承继突然听到了一阵轻声细语。他多少天都没有去颜玉的住处，几乎要忘了自己还有个王妃。这些天王妃都在做什么？这个奴才不清楚。各个库房的钥匙、府上的账本等物，记得交到他手中。殿下，王妃这般年轻，没经过什么事情，偌大的王府交到他的手里，万一出了什么事儿……出了什么问题，本王找他问责。是，奴才等下把钥匙给王妃送去。
萧成绩每天在刑部和兵部各种忙碌，手上的事情一起接着一起，从来没有空闲过。眼看着严玉这般轻松自在，怎么都得给他找点事情做。这段日子，萧成绩把他给忘了，他也忘了王府里还有个王爷。眼看着秋风起来了，听说邵家2个嫂嫂在路上了，再过半个月就能到京城，严玉的心里便期待了起来。小姐，王爷来了。好些日子没有见到殿下了，你有没有用过晚膳？要不要再吃些东西？萧成绩晚上确实没有吃什么东西，眼下严玉这么一提，他才想了起来。萧成绩不爱吃甜口的，严玉现在还没有摸清楚他喜欢什么，送来的几样糕点和汤羹，他只尝了几口，这些都不合殿下的胃口。太过甜腻。严玉想起自己小厨房里还有一坛子糟鹌鹑和鹅掌鸭杏，便让丫鬟取了一碟子来，又让丫鬟炒了一碟子蘑菇鸡腿和桂花干贝，煮了一碗面。这下萧成绩不再挑剔，把准备的菜品都吃了。萧成绩让霍哈把各库房的钥匙和几本厚厚的册子给他，说是以后王府内宅的事情让他来处理。殿下，我从前没有这些经验，要不我和管家先学着，以后慢慢接手。萧成绩这么大方，严玉都担心他会坑自己。你和他们谁是主子？有什么不懂的，尽管把他们叫来询问。他都这么说了，严玉再拒绝就不大好。萧成绩去里面沐浴更衣，严玉给他准备的是这些日子他新做的衣服。当时萧成绩只是随口一说，没想到严玉真的给他做了新的衣服。萧成绩早早便没了母妃，上头有太后压着，工人对他不敢那么上心。在衣食住行上面，他便没有那么挑剔。严玉平时睡得就早，今天到这个时候已经困了。他明天一早还要进宫，心里一边想着以后管王府内部的事情，一边想着明天要见郑皇后，碰到枕头便很快就睡着了。萧成绩原本看到严玉给他做了新衣服，心情稍微好了那么一点，眼下看他到了床上便睡觉，丝毫没想别的事情，脸色又变冷了。殿下，我好困啊。倒不是严玉不乐意去伺候萧成绩，实在是洞房时的经历给他的感觉不大好，哪天他不进宫不请安，再随便萧成绩去折腾。今儿个是休沐日，早上严玉苏醒的时候，萧成绩也没有起，还在他身侧睡着。萧成绩胸腹肌肉很坚硬，趁着萧成绩闭着眼睛，严玉在他胸口摸了2下，说实话手感还不错。严玉猜想自己要是用拳头狠狠捶他，说不定还会梆梆响。你在做什么？严玉脑海顿时变得一片空白了，他我说了半天都没支悟出什么来。萧成绩这个人从来就不肯吃亏，严玉刚刚对他做了什么，他就用同样的手段还回来。他拧了一方湿帕子要给萧成绩擦脸，萧成绩没让他上手，自己拿过来擦了擦。严玉又要给他穿衣服，萧成绩还是没让他来，自己就把衣服穿好了。萧成绩看他怔怔的又在发呆，不知道他脑子里想什么，接过丫鬟拧好的帕子去给严玉擦脸。殿下，我自己来。可他说这些没用，萧成绩认准了，他刚刚非要伺候他是在勾引他，不是喜欢伺候人吗？同样的手段他也不是不会用，又让宁夏拿了他今天要穿的一套衣服过来给他穿上。屋里头的丫鬟嬷嬷心里都喜气洋洋的，没想到王爷这么稀罕他们姑娘，一早上起来竟然主动伺候他们姑娘。萧成绩给他换好了衣裙，单只手握在严玉的腰上。放开我！萧成绩看着他不说话，过了一会儿指了指自己的脸。严玉实在没办法，踮起脚亲了他一口。星光坠入眼睛，你坠入我心底，还下着许愿，原来你就是那颗流星。翻开我的秘密，期许你发现所有温柔，为你藏匿。萧成绩臭不要脸，当着这么多丫鬟嬷嬷的面，依旧和平常一样。
他原本要留下来吃饭，但宫里来了人，一个小太监请萧承济进宫，说是皇上让他在宫里用早膳。萧承济猜测应该还是刘四死在刑部大牢的案子，他没有耽搁，跟着太监去了宫里。怎么了？我不能多在母后宫里待上一会儿？惠如萱知道颜玉那张勾引人的脸，萧家善一见到他肯定会后悔。五爷，您该回去练字了，不然回头皇上过问您功课，您不好回复。萧家善虽然一头雾水，也没想那么多，直接回了府上。嫁给萧家善当侧妃之后，两人感情依旧如胶似漆的。但让魏如萱感到不满的是，萧家善偶尔竟然会去偷腥。他记得书中说，五皇子成亲之后，从来不碰府上其他侍妾。可实际情况下，萧家善隔三差五便去其他侍妾的房里头，看见个好看的女人就移不开眼睛。秦王妃又过来了。皇后娘娘身子有恙，自然要过来问候一下。两人年龄相差无几，颜玉平日里想怎么穿就怎么穿，打扮得格外精致。而魏如萱呢，整天穿的就像剃了头的姑子似的，稍微有一点点出挑，郑皇后就各种挑剔她的毛病。皇后娘娘正在病中，你打扮得这么花枝招展，不太好吧？秦王妃，你就不替皇后娘娘考虑考虑？颜玉这下子真稀罕了，是五皇子府上的魏侧妃吧？还未出嫁我就听说你了，知晓你是个胆子大的。还未出嫁便听到魏侧妃胆子大的传言，那究竟听到什么了？还不是听见魏侧妃和五皇子私通那回事了呗？只是在宫里可不能像外边那么胆大妄为，事事都得讲规矩。秦王是五皇子的哥哥，我是五皇子的嫂子，你是五皇子的侧妃，无论是长幼还是尊卑，有些事儿都轮不到你来多嘴多舌。魏如萱被他气得脸色发白，半天说不出话来。刚刚颜玉给了魏氏脸色看，现在他又要看郑皇后的脸色。夏妃和罗妃的岁数与郑皇后都差不多大，他们都是差不多年龄进的宫。这两人打扮得再出挑，在郑皇后看来也是老黄瓜刷绿漆，一个一个都老了。他就看着颜玉，这些天你在府上都做些什么？刚来王府还不大熟悉，还在府上学着管人管事儿，给殿下分分忧。本宫这些日子病了，魏氏抄了2卷经书祈福，你什么都不做，是不是不盼着本宫好起来呀？郑皇后这没头没脑的，颜玉瞬间就不知道说什么好了。她在这宫里的日子还不长，没弄明白各宫的主子都是什么脾性。倘若时间久一点，她肯定就清楚郑皇后是个拎不清楚事情又扶不起来的蠢货了。并非如此，儿臣对皇后娘娘自然也是一片孝心，时时刻刻都盼着你好起来。那你亲手抄写10卷经书送来，身上衣服首饰的颜色俗艳不堪。当着这么些人的面，颜玉被他说了这么重的话，低着头没有说些什么。郑皇后不喜欢颜玉，这是明摆着的事情。活了这么些年，郑皇后真庆幸五皇子没把这样的祸水娶进门。西子捧心似的矫情做派，哪个正经爷们儿会要这种长相的女人？这就是来索男人的命的。颜玉让田侍妾跪了1个半时辰，她在郑皇后这里也跪了1个时辰。郑太后那边也听说了皇后宫里的事情。扶不起的阿斗，蠢材，蠢材！就算看不惯秦王妃，想把秦王妃给弄死，那也得私底下悄悄的来，明面上该怎么亲热还是得怎么亲热。皇后就非得把自己那点心思大大咧咧的给摆出来去恶心人。颜玉一身肌肤都嫩，膝盖已经青肿了一大片。萧承济回来的时候，就见他柔柔弱弱的走不动路。摆出这副可怜模样给谁看？昨天没碰你，你还在这装。在皇后宫里跪了1个时辰，膝盖都跪青了。萧承济的脸色瞬间变冷了。竟不知为谁起，一往生涟漪，问花花不语，梦里浅浅笑意。殿下，你想做什么？本王看看。等我晚上换药的时候再看吧。你之前说了，咱们2个不熟。萧承济真要被他给气笑了。萧承济叫来颜玉的贴身丫鬟打听了一下，萧承济这些年和皇后见面的机会并不多，却清楚皇后是个什么样的人。萧承济眸色沉沉，皇后让颜玉没脸见人，他现在身在中宫，萧承济手伸不了这么长，暂时不能动他，但他动他宝贝儿子总可以了吧？萧承济叫了霍哈过来，
让他开库挑几匹花样最漂亮的缎子出来，让人给颜玉多做几件新衣服，再从库里挑些不错的首饰出来。皇后不是看不惯颜玉吗？讨厌颜玉打扮的花枝招展，越是这样，萧承继越要让她打扮的体体面面的。殿下，萧承继看他现在伤成这个样子，还要过来装贤惠来给自己换衣服，心里也觉得好笑。我自己更衣。他抄写的是《地藏经》，与其说抄写，不如是默写，17000多字，也不知道他曾经是不是特意背过，竟然全部都能记下来。萧承继看了几章，发现一个错字也无，心里稍微有些诧异。人常道情深不寿，讳疾必伤，倒也不晓得颜玉身体这般柔弱和这些究竟有没有关系。殿下，早点上床去歇息吧，我等下就过来。啊，今天您赏的绸缎和首饰都很好看，谢您赏赐。不想写就算了，明天我去和父皇说一声。这点小事也不必再麻烦皇上了，他本就生了病，再起一些事端，倒显得咱们府上真不像。我就当练练字。萧承继现在也不困，他从颜玉面前的一堆书里随手抽了一本，坐在他的旁边翻动书页去看。月光落湖心，你落我眼底。疼，娇气。每一个笑意晃荡起的涟漪，摇动心事，波光粼粼。不到2刻钟，萧承继就交代了。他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这么快，但这显然有点不符合常理。本来还想再来一次证明一下自己，但颜玉搂着他的手臂，已经趴在他的臂弯里睡着了。今儿个曲儿也听了，戏也看了，萧家善依旧觉得没意思。东信侯公子和康平王公子见萧家善今天不大高兴，整个人索然无味。东信侯公子和康平王公子和气了一下。最近京城里开了一家孟春坊，听名字就知道里面是干什么的。他俩带着萧家善去里头了，还把头牌给交了出来。萧家善这是头一回来这样的地方，被2个身段妖娆的姑娘往怀里一靠，他整个人骨头都酥了。哎呦，官爷来这里查呀！咱们这里啊，一向干干净净，保准没有什么事情。朝廷禁止官员辖境，上去搜查，看哪个敢犯朝廷的禁令。众所周知，我们孟春坊的姑娘都是卖艺不卖身的，你是来砸场子的对吧？知不知道我们孟春坊后台的是谁呀？知不知道哪个也在上头听曲儿啊？哼，回去和你们大人说，这里不能查。违者杀。上去搜。官爷，您不能搜啊！五皇子在里头呢，要是打扰了五皇子的兴致，你……等了这么多天，他守的就是五皇子。出什么事儿了？刚刚我去厨房拿点心，听殿下那边伺候的人说的。碧春将五皇子逛窑子被抓了的事情细细讲了一番。颜玉有些惊诧，一时间不敢相信这个。魏朝自太宗定都京城时起，就禁止官员出入秦楼楚馆。萧家善堂堂五皇子，他去这样的地方，那不是甩脸子给皇帝和太后看？哦，幸好，小姐您当初嫁的不是五皇子。颜玉也有些庆幸，虽说萧承继平日里就像一座冰山似的，但起码萧承继不好色，他平日里一心都在朝廷大事上。天不亮就去上朝了，在家休沐的时候，属下来找，基本也是通报一些刑部的大事儿。这样的男人在家里还是挺让人放心的。刚刚厨房做好的藕粉桂花糖糕还是热的，小姐您尝尝。还有这个双色马蹄糕，他们特意给您做的，白白的让送过来。上次田妾室抢您燕窝一事，他们真知错了。近来颜玉接手了秦王府事务之后，下头的人都知道了，一个个的都害怕的不行。都说新官上任3把火，一个一个都怕烧到自己的头上来。回头你去库房再挑几匹丝绸，做身新衣服。你身上这件儿，看你穿了3、4次。颜玉随口敷衍他，勤以修身，俭以养德，那王妃更应该勤俭。哼，你在胡说八道什么？就你每天吃的用的，你还勤俭？
颜玉被他捏得脸疼。今天五皇子出事了，这么关心萧家善？别人或许已经忘了，但萧承继始终记着颜玉和萧家善订过婚一事。一想起自己的王妃差点嫁给别的男人，萧承继心里就不爽快。殿下，究竟怎么回事啊？无意中巡查，恰好就查到了。这件事情出来，殿下会不会直接得罪郑家？没有这事儿，本王和郑家就相安无事了。像这样直接撕破脸皮还是头一次吧。这么多年，萧承继都和郑家水火不容，但是双方虽然斗得厉害，萧承继都没有怎么把手伸到萧家善的头上。不是他把萧家善当成弟弟，而是从一开始，萧承继就没有把萧家善这样的人当成对手。霍哈在外头低声说了一句，说有事情要汇报给萧承继，还是宫里那些事儿。皇帝大怒，把萧家善叫过去，劈头盖脸的给骂了一顿。一直以来，萧家善就清楚，父皇偏爱三哥，偏爱三哥的母妃，讨厌自己和自己的母后。今天这出戏，他理所当然认为皇帝是在和萧承继上演双簧戏，在故意给自己难堪。建兴帝倒不清楚皇后指责秦王妃的事情，他这几天没有踏足后宫，甚至没有打听皇后生病的事儿，因此他就不清楚萧承继在报复萧家善。五皇子究竟犯了什么错？你要这么对他？他年轻不懂事，上了奸人的当，被身边的小人给带坏了。母后，别拿年龄说事儿。朕和他同岁的时候，从来没有去过那样的场合。是啊，你是没有去过，你偏冲一个祸水，不去其他宫里，闹的是人心惶惶。皇帝听郑太后这么说，脸色顿时大变。皇帝，善儿他是你的孩子，你又何必呢？要是今天去青楼的人是秦王，你会气成这样？皇帝冷笑连连。秦王这些年虽然乖戾嚣张，却从未做过这么丢脸的事情来。哼，子不孝父。皇后，你回去好好训斥五皇子一顿。你俩先回去吧。郑太后也看不惯皇后那个样子，堂堂一国皇后遇到点事情只会在这里哭哭啼啼。皇帝，让人把东信侯和康平王叫来，哀家倒是要看看他们两个是怎么管教儿子的，竟然把五皇子叫到这种地方。探子把昨天晚上宫里打听来的消息给萧承继说了说，对这一点萧承继毫不意外。这段时间王妃要管家里的事情，她调动一些人士做什么安排？一切以她的吩咐为先。只怕不太容易呀。府上几个管税的嬷嬷和太监，让他们突然之间全听王妃的安排，肯定会有些冲突。不听话的都拖下去打死。这回霍哈真被吓着了，也感觉出王爷是诚心让王妃管家。听说少府的两位嫂嫂昨天傍晚就到了京城，颜玉今天还要去少府看看。两位嫂嫂，你们都坐下来吧。我和从前一样，你们也要和从前一样。妍儿说的是，一切都和从前一样。虽然嘴上这么说，但张氏和骆氏心里非常清楚，身份摆在这里，无论如何，一切都不会和从前一样了。当初他俩嫁过来的时候，颜玉已经在府上了。小姑娘又弱又灵动，说话做事都讨喜，两人都将颜玉看成小妹妹。时光一晃，竟然这么多年过去了。大少奶奶和三少奶奶现在见着您，有些害怕您了。颜玉知道，他们害怕的不是自己，而是权力。就像那么多人不是怕皇后和太后，怕的是郑家的权力。王妃娘娘，小的给您请安。一开始府上内部事情大多经手霍哈，霍哈在上报王爷。因为这个，霍哈对王妃多少有点轻视。现在王爷主动提了一下，事务都让王妃经手，不听从的通通打死。霍哈赶紧指使手下的人来讨好王妃。你叫什么名字？奴才叫霍旺，前儿得了一只八哥，特来献给娘娘。颜玉没太想看鸟儿，便点了点头。昨天五皇子的事情，宫里可有什么动静？太后娘娘怪罪上了东信侯和康平王府，康平王府那位公子被活活打死了。堂堂王府的公子，就因为这么一点事情被活活打死了？堂堂王府的公子，就因为这么一点事情被活活打死了？涉及到了太后她老人家，就不是小事了。
他晓得京城里的水深，晓得皇室就像一座山压在人的头上，但究竟有多吓人，他总算见识到了。你说，哪天我要是说了什么不中听的话，做了什么不好的事儿，不小心得罪了王爷和皇上，会不会也落得这般下场？王妃，您别想太多，太多愁善感了也不好。殿下，你怎么来了？萧承继脸色一黑，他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总是跑到他这里来，他找不到理由解释，只冷着脸一言不发。皇后娘娘让抄的经书都抄好了，我还想着什么时候送去为好。这不五皇子才犯了事儿吗？恰好又是犯在了萧承继的手上，只怕皇后现在对萧承继恨之入骨。但萧承继这个硬柿子他捏不着，只能来捏颜玉这个软的。我让丫鬟做几身不显眼的衣服，看明天或者后天送去，不想再被罚了。抄的经书在哪儿？颜玉让宁夏拿过来给萧承继看。现在就给皇后送去，告诉她，要是下次再罚王妃，本王替王妃抄写。哼，她看不惯你是因为本王，与你自身无关。本王不会让一个女人戴罪，你爱穿什么穿什么，不用在意她的看法。她看不惯你尽管欺负你，只要她不在乎萧家善的死活。颜玉一时间真不知道说什么好了。萧承继性子着实很霸道，但他这样的男人，说实话还是挺有魅力的。颜玉的眼睛里就像闪了一片星光似的，看他的眼里满是崇拜。他赶紧推着萧承继坐下。殿下，你真厉害啊，咱们魏朝再也找不出比您更厉害的男人了。我越是靠近，越是动心，在你的双眼中迷了路，像夜的深处脚步，越看近越模糊，爱本就是盲目。殿下，你去什么地方？刑部突然有事，我过去一趟。颜玉也有些委屈，他就夸了萧承继一句，也没有惹他，怎么他还是生气了？皇后她连秦王跟前的一个太监都不敢说什么重话，对着秦王妃却说出这么刻薄的言语，让秦王妃面子扫地。五皇子这回的事情，不晓得是不是和皇后有关。郑皇后烂泥扶不上墙也不是头一次了，完全拎不清事情。郑太后逐渐觉得自己心累了，她现在的确很累，有时候想着这样过日子，还真不如死了一了百了。可一想起政府那一大摊子的人，想起郑家的将来，她又不能去死。现在这个节骨眼，郑太后还是想给五皇子娶一个正妃。改天再请威远将军的夫人进宫一趟，这婚事得定下来，免得夜长梦多。五皇子一出事儿，威远将军夫人就给他女儿定下了婚事，是将军夫人娘家的公子。好啊，好啊，觉着哀家老了，失势了，敢直接得罪了。哼，不想嫁五皇子，那哀家倒是要看看他那个表哥表弟有没有取他的命。威远将军府不给太后面子，太后要刁难他们府上。萧承继点了点头，太后此人的性情，萧承继还是了解的。所以威远将军府想讨好您，让您来庇护他，免得被太后抄家。不是。萧承继听他的话，莫名有点想笑。他对朝事了解不深，一些话从他口中说出来，挺有意思的。是马小姐可能不太好，威远将军战功赫赫，朝廷还需要他，各方都想拉拢，太后拉拢不成，碰了一鼻子灰，恼羞成怒。哦，能关照的地方我会试着关照一下。看他一点就通，萧承继又点了点头。他其实清楚颜玉在京城脚跟还没有站稳，很多人还不认识，让他去做一些事情有些难为他了，但总要让他知晓。颜玉现在终于能坐下来喝一口水，他看萧承继远远站着，距离自己10万8千里，恨不得两人不认识，心里有些疑惑。殿下不过来喝杯茶，一直在那里站着，到底累不累？殿下尝尝这个。肩膀有点酸。没有感觉，再重一些。
颜玉手都要捏酸了。给萧承继捏了1刻钟的肩膀，颜玉觉得自己真累着了，手和腕子都有些酸痛。娇气，本王是真倒霉，娶了你这样娇气的王妃。那你早点娶妻，不就遇不到这种倒霉事情了？萧承继比颜玉大好几岁呢，要是他听皇帝的话早早成亲，现在孩子肯定都遍地跑了。然后呢？你和卫氏都嫁给五皇子，你做大他做小。温家大小姐，你清醒一点，卫氏刁钻古怪，你落到他手中，一天哭3次。颜玉被他气得说不出话来。萧承继看他想哭，顿时沉默下来。他没哄过女人，也不知道女人哭了他应该怎么办。萧承继下意识想走，又担心自己走了之后颜玉真的哭出来。殿下，您约了刘大人谈事儿，现在该过去了。萧承继看看这个没眼色的东西，示意他去看王妃。殿下，昨个奴才在街上遇到了一件好笑的事情，想说给您听听。萧承继点了点头。昨个奴才在街上遇到了一个卖豆花的小娘子，这个小娘子冷若冰霜，不爱笑，整天是面无表情啊。旁边有个无赖说，他一句话能让这个小娘子笑，一句话能让这个小娘子怒。这次不错，以后多背点笑话给他听。王妃是个爱哭鬼，萧承继也没有办法，只能让身边人多准备着，免得下次再出现同样的状况。颜玉这边没想到自己这辈子还能遇到京城温家的亲戚，是同姓同宗族的一位婶娘上门来。颜玉和她说了几句客套话，打听了一下皇室家里的情况。这位叔父目前在外任职，官职很小。颜玉清楚，多少年不来往的亲戚上门，肯定是有事情求自己帮忙。一直等了大半个小时，皇室才擦着眼泪说了一件事情。等到萧承继回来，颜玉将这件事情和他说了说。他的儿子在刑部当差，是看管犯人的一个小吏。之前上级逼着他儿子做一件事情，他儿子不愿意做，之后就被刁难羞辱。没过多久，他儿子竟然就死在外头了。萧承继脸色瞬间就变了，召来2名暗卫，让他们往这个方向去打听。这些人从小被养在大内，只听本王的差遣，你不用害怕。我们在屋里讲话，他们能听见？怎么，没事的时候，你还会在背后说一说本王的坏话？那倒不会，除非大声说话，否则他们不会听见。放心，就算真说本王的坏话也没事。萧承继今天觉得自己定力挺不错的。最近兵部和刑部都有要事在忙，他着实挺忙，每天只睡3个时辰，精力全都消磨在正事上了。这要是还能被颜玉勾引，一点都把持不住，那他别当这个王爷了。这时候颜玉注意到萧承继腰间的玉佩流苏有些毛了，晚上我给殿下换条新的。您身边的人怎么照顾的？萧承继绷紧了腹肌，看他距离自己近在咫尺，他知道颜玉肯定是有点招数的，不然也不可能这么快就乱了他的心。但没想到他的招数竟然这么多，为了能够勾引他，变着法的找借口靠近。萧承继等了半天也没有等到他的下一个动作，眼看颜玉要往旁边去，他一抬手把人拉到自己的怀里。殿下，没事。颜玉是真搞不懂自家殿下一天天的脑子里在想什么呀。殿下，我来京城也有几个月了，但对这边还不大熟悉。你不清楚的地方就来问本王。那是自然，殿下是我的夫君，我不问殿下还能问谁？颜玉嘴巴倒是挺甜的，这一点倒是招人喜欢。只是许多女人家的事情不方便男人插手，我在京城里没有什么熟悉的长辈带路，就怕以后做错事惹人笑话。笑话谁？你？萧承继嚣张跋扈了这么多年，谁敢笑话他的王妃，他就把这个人变成笑话。是啊，人家可能当面不说什么，私底下肯定议论。本王帮你想想办法。咸宜公主长袖善舞，在京城结识的人多，回头让她和你认识一下。咸宜公主是皇帝的妹妹，她不是郑太后所生，因夫君的缘故和郑家关系疏远。但咸宜公主本身是个八面玲珑的人物，在京城里人缘极好，与皇帝的关系亦是不错。
真的？哼，当然是真的。他那个公主府门第还没我秦王府高，你有必要这么高兴？哎呀，其实没见过世面，眼皮子浅行了吧？萧承器看他一下子贴在了自己身上，他有些坐不住，想把颜玉推开，又怕自己力气太大，把他推到了地上。殿下，那您可要记着啊！记着。颜玉心里总算高兴了起来，在他脸上吧唧亲了一口。萧承器这次真想走了，但又觉得这样离开很没面子，指了指自己唇角。这回他总算能离开了。颜玉原本想着萧承器会把自己抱在床上再圆房一次，没想到他竟然就这么走了。颜玉真没有想到萧承器的面子那么大，他才应允了这件事，接着咸宜公主就上门了。咸宜公主这边一方面是给萧承器一个面子，另一方面是想看看温家这个女孩子刚刚嫁过来就能让萧承器这般上心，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物。是秦王妃吧？公主，这些序礼暂且都免了。你嫁过来这么多天，我一直都想来看看，奈何前些日子抽不出空来。公主是长辈，本该是我要上门拜会的。单单就看这张脸，咸宜公主也能猜到为什么秦王对她这么上心了。谁娶了这么漂亮的媳妇儿不好好哄着呀？除非是秦王他真的不行。越说咸宜公主越是高兴。这些年郑太后和郑皇后都不待见她，她在外面倒是如鱼得水，一有什么事情进宫总觉得不自在。偏偏皇帝关照咸宜公主这个寡妇多一些，逢年过节总会让她去。现在有了秦王妃，日后他们有事在宫里也好有个照应。一连好多天，颜玉都挺孤单的，和咸宜公主说了一下午的话。对方离开的时候，她还有些恋恋不舍。等中秋的时候，颜玉去了宫里给太后和皇后请安。今天进宫来的还有威远将军夫人，其女马小姐也被特意请进了宫来。郑太后一如既往的和蔼可亲，还把马小姐叫到了自己的跟前说话。自从方瑶出了嫁，哀家身边便没有年轻女孩作陪了。你和方瑶那丫头模样相似，性格也相似，哀家是真喜欢你。今儿个干脆就别走了，在寿康宫里陪哀家几天。颜玉心里咯噔了一声，瞬间觉出了不好。马夫人就坐在颜玉对面不远处。马夫人注意到了颜玉的目光，颜玉假装自己是在吹茶水，对她轻轻地摇了摇头。马夫人猜出秦王妃是不想让自己女儿留下来，但她和秦王妃不熟，不知道对方是好是坏，犹犹豫豫了半天没开口说话。萧承器顺着前2天颜玉告诉他的那件事下去查了查，果然查出了郑家安插在刑部的几个钉子，被抓捕的官员怎么都不招。殿下，他不会招了。一个人的性命和全家的性命，他分得还是很清楚的。咬着牙不招，毒死一个戴罪之人的犯人，最多也是被流放，甚至要不了这条命。可若是招了出来，郑家那边有太后在上头坐镇，又无郑家确切的罪名，郑家最多是名声上面受点损害，但这个人一大家子肯定会被郑家报复。能查到这里，殿下已是英明果断，将这些人铲除之后，郑家再也染指不了刑部。今天中秋佳节，西大人，你先回家吧。这些人做了刑部的叛徒，还想顺利被流放。颜玉这个时候还没有睡，他还在自己院子里赏月吃月饼。其实今天晚上颜玉可以去宫里，但秦王不在，他一天天的总在忙，后宫都是一群后妃在皇上面前争宠，他待在那里还挺没意思的，倒不如回来在自己院里。殿下来了，才回府上，晚上有没有吃东西？萧承器自然没有，忙起来的时候什么都顾不得吃。颜玉拉着他坐了下来，赶忙让丫鬟吩咐厨房去准备一些吃的。颜玉和萧承器说了白天在太后宫里的事情。马小姐留在太后的宫里，不晓得太后人前慈祥，人后会不会打她骂她，立什么规矩？马夫人和马小姐对太后都抱有一丝幻想，总觉着太后就真和表现出来的那副慈祥模样相差无几。太后不会打骂她，你能做的已经做了，不要再把这事放心上了。按照萧承器对郑太后的了解，郑太后利益为上，8成要用些厉害手段敲打对方，让对方俯首称臣。萧承器这顿饭还没有吃完，宫里的探子便给他传了一些消息。马家那位小姐确实是出事儿了。郑太后喜欢七皇子，让七皇子陪在了自己跟前，多喝了几杯酒，还让七皇子陪着她去寿康宫。也不知怎么着，一群人没有看住七皇子，等再看到七皇子的时候，七皇子已经和马小姐睡在了一起。你和他们打交道久了就会知道了，倘若你不随他们的意，
这辈子就要落得生不如死的下场。流言蜚语昨天晚上已经在太后宫里传开了，说马小姐不检点，太后娘娘好心留她在宫里，结果她胆大妄为，勾引皇子。最紧要的是，这些流言还说马小姐并非完璧之身，和七皇子的时候没见红，天知道她之前还和什么男人勾搭过。短短半天的功夫，宫里宫外已经闹得沸沸扬扬。不过，污蔑马家小姐水性杨花早已失真的事情，大概不是太后做的，她不会这么绝。太后只想给马家一个教训，让对方看看厉害，让马家小姐嫁给七皇子为侧妃。七皇子萧其瑞是罗妃之子，罗妃这些年一直都在巴结皇后和太后，靠着依附这两人为生。七皇子和五皇子的关系从小就不错，马家小姐婚前失贞于七皇子，肯定当不了七皇子的正妃，只能当他的侧妃，与他那个表哥的婚事只能作罢。马家与七皇子联姻，以后不得不被七皇子带着去上五皇子的船。如此一来，太后的目的就达到了。可马家小姐给七皇子的不是头一次，没有落红的事情一出，水性杨花的帽子安在了他的头上，他便成不了七皇子的侧妃，能不能活都是问题。能做出这么恶毒又这么蠢的事情的，这还能是谁呢？你说，你是怎么想的啊？你究竟是怎么想的？你的脑子都让狗吃了吗？你自己嘴笨人笨讨人厌，难道就要把天底下聪明伶俐讨喜的女孩都给毁了？殿下，威远将军府这一次肯定要和郑家翻脸了。这威远将军平时最爱重他这个女儿，现在马小姐蒙上这等污名一事，肯定要找郑家讨个公道啊！属下有挑拨离间的法子，能让两家冲突更激烈。你应该这时候拉拢一下将军府。反正萧承继平时不杀谋士，压根不对他们读书人动手。他们在藏风台住得好好的，想怎么说就怎么说，一个一个都想让殿下按着自己的建议来，早日登上储君之位。萧承继被这几个人烦得不行，转身离开了书房。这么晚了，说不定王妃已经睡了。皇爷，萧承继突然想起来，这个人是太后前几年赏赐的，这几个人一直都想不到借口撵出去。颜玉这个王妃当的也是笨，都来了这么久，还不知道把这几个人弄死。这么晚了，看着王妃那边的灯都熄灭了，您不如去妾身房里坐坐。本王的事情需要你多嘴多舌，拖进去，掌嘴20。殿下，王妃今天身子不大舒适，早早睡下了。正常情况下，萧承继就该回去，但他今天没这个意思，也没有打算理会任何人，直接推开了房门进去。哪里不舒服？原本睡得挺舒服的，可惜被殿下给弄醒了。哼，你还敢指责本王？大逆不道！是，殿下做什么都是对的。我要睡外面，是我原来的地儿，你睡里面。不都一样吗？当然不一样。这2天有些凉了，他身上热气本来就不重，好不容易暖了一片地方，又被他挤到里面去了。萧承继觉着颜玉事儿还挺多，就没见过在自己面前还这么多事的女人，娇滴滴的，就像一个碰都不能碰的瓷娃娃。这下一来一去的，颜玉的睡意也就淡了。颜玉往他怀里靠了靠，去解他的衣服。殿下今天怎么这么晚才过来？那你这又是在干什么？我伺候殿下，您不是想那个吗？从他到床上的时候起，颜玉就被他给戳到了。不用。真的不用吗？不用，不想。从今天起他就要禁欲，这人到底在傲娇什么？哦，那殿下现在就睡觉吧。不过他不想也是件好事，因为每次他都觉得挺疼的。哼。一直到了晨时，颜玉才渐渐的苏醒了过来。他靠在萧承继的胸口，有气无力的靠了一会儿，想推开他起身坐一会儿。萧承继今天心情依旧有些恶劣，殿下，
你有没有见过河豚？没有见过。怎么？没怎么。主要颜玉觉得萧承继就像是一只河豚，动不动就生气，干脆封为河豚大王得了。藏凤台那群人太烦了，为了马家的事吵闹不休。这些天，本王住在你这边。像萧承继这样的身份，自然会圈养不少家将和门客。自家主子要是一直赖在女人这里，肯定有人觉着这女人是不是红颜祸水，迷乱自家主子心智，让主子不思进取。颜玉也担心这个呀，不过妾身以为忠言逆耳，下头人说的一些话可能会让人心烦，有些却有他的道理。哼，不错，你倒有几分见识。你有空去一趟马家，别让马公做出冲动的事来。他是你父亲旧部，肯定听你的。殿下还是得回藏凤台，不能同他们置气。你是怕本王一直留在你这儿吧？肯定不是啊！殿下留在我这里，我高兴还来不及呢。没有人比颜玉更懂见风使舵抱大腿。我当然喜欢殿下留在我这里，整个王府都是。萧承继脑海里一片空白，只听到颜玉说：“我当然喜欢殿下。”他脑子里有根弦突然断了，心想果然如此，颜玉果真是对他一见钟情，喜欢他，这些天才会变着法的勾引他。时候不早了，我们该起床了。颜玉起不来，今天是真起不来，身子总觉得有点沉重。殿下，你一个人去吃吧，我再睡个回笼觉。这份心动从来不曾有，牵动每日情丝。七皇子说是病了，在太后宫里养病。皇帝传唤七皇子数次，太后都没有把他给放出来。月儿，你过来了。马家之事你怎么看呢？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规律规定，强奸罪者绞。现在就该把老七从太后宫里抓去刑部审问。胡闹！你这是想要你皇祖母的命啊！他做不到萧承继这般决绝，有些情感他这辈子都无法割舍。父皇，你我都清楚，这件事情马家受到了天大的冤屈。这些年来，马公为我魏朝江山立下汗马功劳，一旦前线传来任何战事，还要他上阵出生入死。他的女儿竟然被泼上了这样的脏水，含冤而死。当然，您是否惩罚老七，是否会敲打郑家，儿臣都没有任何意见。毕竟发生这么些事儿，与儿臣没有半点关系。建兴帝心里清楚得很，郑家这段时间的所作所为得罪了整个武将集团。与此同时，萧承继什么都没有做，却是最大的赢家。马公要回来了，你好好安抚一下他。听说他待这个女儿如珠似宝。在写什么？其实颜玉是睡不着，练一会儿字，倒没有认真写什么。颜玉无精打采的把打听来的消息和今天去威远将军府的事情说了说。萧承继听到一群武将去威远将军府上，一个个都心怀不满，甚至诋毁朝廷。哼，不要命的莽夫，真以为自己能翻天，改天出了十族就老实了。颜玉生气的在他腰上掐了一下。是啊，你们萧家最大，雷霆雨露俱是天恩。不管对人家做了什么缺德事，都不允许人家生气。人家都是你们的奴婢，行了吧？他就算用尽了力气，萧承继也没有感觉到什么，反而觉得有点酥麻。再掐一下。啊，这人的脑子里都在想什么呀？萧承继也觉得自己刚刚说的话不太对劲。总而言之，你让马公明白利害，没有趁机作乱，连累一群人送命，这样很不错。殿下，您还是先将消息锁了，别把风声传到太后手里，免得被太后当成把柄将他们都杀了。这些人的位置若是没了，换成郑家提携上来的，不仅会威胁到您，将来有了什么战事，整个魏朝都会遭殃。本王知晓厉害。颜玉看他还穿着厚重的蟒袍，你在做什么？颜玉不知道他为什么生气，但想他刚刚应该就是这个意思，
萧承继被他这样亲了一下，他心里说不上来是什么滋味，就先转身离开了这里，出去让自己静一静，好把这件事情捋清楚。男人心，海底针。河豚大王萧承继在湖边坐了很久，情之一字，缠绵悱恻，百转千回。你有没有见过河豚？这个倒没有。萧承继想起上次颜玉提起这个，他觉着颜玉或许是想吃了。让人从南边弄几条河豚回来，要活的，再弄几个临城当地的厨子。是。入冬以后，颜玉就有点受不了了。京城是真冷啊。颜玉不太明白，厨房里哪来的河豚呢？经常变着花样的送到颜玉这里来。在他第3次表示不爱吃鱼之后，厨房那边终于不送了。这阵子皇帝去了行宫，一些大臣左右陪同，萧承继自然也跟着皇上一起过去。郑太后还在宫里，3天2头都要颜玉过去。看太后对你那个劲头，她对你的喜欢不是假的。姑姑，您就别取笑我了。郑太后看到咸宜公主又来，脸色忍不住沉了沉。颜玉这样10多岁的小姑娘，就算再机灵，能有几个心眼？时间一久，还是能拿捏到手心里。咸宜公主这个大人懂得就多了。我记得秦王府里有个姓田的侍妾不错，还是哀家赏赐的。哦，她叫什么名字来着？旁边的赵嬷嬷提醒了一句婉儿。哦，对，就是叫婉儿。曾经啊，她在哀家宫里的时候，服侍的很是用心。哀家就想着，婉儿伺候秦王那么些年了，位分也该给她提一提，封为侧妃。他赏赐的人眼皮子真这么浅，偷你的东西吃？姓田的侍妾，这些日子我很少过问侍妾名姓，对这个人倒有些耳熟。王妃，就是那个偷您燕窝吃的侍妾。胡说八道什么？太后娘娘的人会稀罕我那点东西吗？燕窝明明是赏赐她的。是你赏的，不是偷的。奴婢食言，奴婢该死。妍儿，这是怎么回事啊？倒没什么，几个月前皇上赏赐了儿臣一些血燕，没想到田侍妾竟然也爱吃，问厨房要了来。说起来，太后身边就算是个宫女也金贵得很，时时都要最好的来。儿臣对太后娘娘一片孝心，对您赏赐的田侍妾自然不敢怠慢半分。哦，竟然有这种事情！从前在哀家身边伺候的时候，这丫头恭顺本分，哀家还以为她是个好的。娘娘喝口茶顺顺气。常言道，知人知面不知心，这丫头藏得太深。您老人家良善，总把人往好的方面想，让这丫头蒙蔽了您老的眼睛。还是之前的事情了，可能是觉着我刚来，想给我一个下马威。两人高高兴兴的吃着饭，这个时候外头丫鬟传话说梁三姑娘来了。难怪咸宜公主最近都不见自己了，原来是觉得自己身份卑微，不如王妃的身份煊赫，瞧不起自己。咸宜公主和颜玉还在吃着饭，见状便要丫鬟再添一副碗筷给梁清雪。梁清雪看他们两个刚刚都开始吃了，既然没等自己，就是不想让自己吃。我回去再吃饭吧，现在不想吃。再说我这普通女子给王妃做布菜丫鬟都不够格。颜玉脸色有些尴尬，因为对方是梁家姑娘，顾及咸宜公主的面子，颜玉倒没有说什么。知道自己不够格，就在旁边坐着吧。颜玉看出气氛不大好，找了个借口便回家了。咸宜公主的肺都快气炸了，自己这边主动递了台阶，换个机灵点的，早就主动坐下来一起说说笑笑吃饭，很快就融进圈子里头了。又想往上爬，又拉不下面子去伺候贵人，拉不下面子就算了，还把贵人给挤兑了一通。殿下在行宫里骑马，路上结冰，马腿折了。殿下从马背上摔下来，受了一点伤。萧承继当然没有受伤，不过马腿确实在冰面上摔了一跤，摔断了。其中有人做手脚，颜玉这边他传了个消息，就想看看颜玉来不来。萧承继想起了这段时间天天让人从南至北的往王府里送河豚，他最近是不是吃胖了？说实话，他们有几个奴才敢盯着主子一直看呢？
王妃说她不爱吃鱼，所以就免了河豚的供应。这些天冷，王妃在屋里的时候多一些，肯定比之前吃的东西多一些。殿下这2年还好吗？一切都好。上次伯峰见到萧承继还是在2年前，伯峰在他跟前絮絮叨叨地说了好一通话。此次来京，殿下可知道皇上那边是什么意思呀？不是皇上的意思，是本王的意思。镇仓的事情，舅舅可听说了？本王想把你调去镇豫2省，任总督。镇豫2省总督现在是郑皇后的兄长英国公世子郑舒，此等重任应该还要皇上和内阁商议之后才有结果。你先做好准备，本王自有安排。是。殿下，咱们王妃来了行宫，正在你的住处。三哥，你怎么了？三嫂来了？没事。这是咱们三嫂来了。嘿呦，咱们三嫂这身打扮真隆重啊，头上首饰起码得有3斤重。萧承继也以为是颜玉过来了，抬头一看，压根儿不是。她这么懒的姑娘，不会亲身来这里叫自己回去。你来这里做什么？当然是来看你，我怕你喝多了。哎，五哥，这位是？萧家善尴尬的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谁家正经的女人会来这种场合凑热闹啊？我是五爷的侧妃魏氏，你又是什么人？哦，原来是魏侧妃啊！五哥真大方啊，舍得这么漂亮侧妃出来给我们开开眼。魏如萱看着这些人的目光，心里终于长长的舒了一口气。她要是再不出来，谁还知道她是萧家善的宠妃呀？五爷，你少喝一点，喝多了伤身。五嫂，你别拦着他了，五哥酒量好，多喝一点没事的。郑皇后看不起罗非和萧齐瑞，魏如萱同样看不起他们。你说的倒容易，你知道五爷的身子有多金贵吗？他和你们可不一样。哎，老齐给他面子喊了一声五嫂，他还真把自己当盘菜了。就算是正儿八经的五皇子妃站这儿，也不能这么对老齐说话吧？胡闹！他是7皇子，哪有你说话的份呢？你来这里干什么？回去！场面一时间颇为尴尬。外面竟然下起了雪来，众人都没有带伞过来。是王妃跟前的碧春，殿下，王妃送伞过来了。哎，三哥，你不等等我呀？哎呀，真羡慕三哥，从小到大得到的一切都是最好的，父皇还赐婚给他一个温柔贤惠的王妃。看你那点出息，你要是被父皇封一个亲王，你将来的王妃啊，爬着过来给你送伞都心甘情愿。咱们不得父皇喜欢，又哪里来这样的福气呢？这算什么福气啊？你怎么亲自过来送伞？天气这么冷，不怕染了风寒？从来没来过这里，正好路上看看景致。有人说你从马背上摔了下来，身体受伤，殿下伤了哪里？先回去。路上滑，你抓住本王，不然的话摔倒了，本王可不服你。殿下，奴才帮忙撑伞吧。滚！殿下摔着哪里了？太医怎么说？没有太大事情。从马背上摔下来，怎么可能没有太大的事情？头有点痛。哪里？脑袋。颜玉赶紧扶着他坐下来。殿下，您不会被摔失忆了吧？脑袋被摔出问题就不好了。颜玉，你是不是故意的？你这2天都忙什么？他被他按着下不来，只能继续坐他腿上，把这些天府上各种各样的事情和他交代了一通。萧承继现在其实没有心思听他说些什么。
你还要继续睡？啊，不睡觉做什么呀？我下床去给殿下喂牛犁地。萧承继一手握在了颜玉的腰上，稍微用了点力气。疼！你不要捏我！求我！求求你，不要把我捏死！胡说八道！萧承继没有被女人撒过娇，颜玉的身子着实太软，整个人就像一块温软的香芋靠在怀里。萧承继觉着自己再这么待下去，今天一整天都别出门了。等下还要去见父皇。哦，那我能不能不起床？不想起床就不起吧。关于下一任镇狱总督的人选，臣举荐伯峰。伯峰是你的舅舅，殿下用人为亲，恐怕会坏了朝廷的名声啊。郑叔是你的儿子，你用他的时候就没想过这是用人为亲？况且大人也是皇上的舅舅，如今坐在吏部尚书的位置上，难道是皇上用人为亲？看来殿下是在和老夫赌气，拿数千万百姓的生计在开玩笑了。郑大人用人为亲，便以为旁人也是如此。岂不知圣人有云，外举不避仇，内举不避子。本王举荐伯峰，只因他才能出众，和他是本王的舅舅无任何关系。郑大人眼睛脏，看任何事情都脏。哼，荒谬！你怎么和国舅说话的？皇上，秦王举荐伯峰，根本不像他说的这样。吃饭的时候不要讲这些公务。伯峰在宜南确实干得不错，朕也想看看他在镇仓和玉湖能干出什么样的事情来。萧承继知道这件事情已经十拿九稳了。郑仓看看萧承继，再想想至今还没有做出什么的五皇子，心里更觉得膈应。外面的雪什么时候能化？还要再等2天。估计明天晚上就能全部融化，颜玉后天就能回去。王妃，五皇子的魏侧妃说他这些天无聊，恰好这些日子新得了几件首饰，晚些时候想过来给您看看。不见。他不想颜玉和魏如萱有什么来往，一想起当初差点娶了魏如萱，萧承继心里就有些膈应。魏如萱被颜玉这边拒绝之后，又暗暗地生了一肚子的闷气。好不容易颜玉来了，他得让颜玉看看她嫁给五皇子要多受宠就有多受宠，才不是在皇后跟前看到的那副灰头土脸的样子。魏如萱跟前的丫鬟胆战心惊的过来，说是那只波斯猫不见了。一只猫也能弄丢？你们是干什么吃的？知不知道这只猫比你们的命都贵？不认主子的东西，就让它死在外头好了。它要是敢回来，我就扒了它的皮。萧家善之前弄来了一只黄眼睛长毛的波斯猫给魏如萱玩，这只波斯猫的性格倒是温驯，不抓人也不咬人。魏如萱和五皇子关系好的时候就喂给他一些吃的，关系不好的时候就随意打骂他。小姐都快冻僵了。颜玉之前还没有见过这样式的猫，看着倒是漂亮，他想着应该不是无主的野猫。慌慌打听了一番，并没有打听出来哪个宫里丢了猫。这么冷的天，放在外头肯定会死，既然捡着了，就在这边养着吧。魏如萱这边也打听到了自己的猫被颜玉给抱走了。真的？是真的。就算死了，那也是我的东西，他凭什么带走？我得要回来。父皇不喜欢我，我做的再好，他也不会承认。你都没有去做，怎么知道皇上不承认你？皇上虽是天子，却不能不顾大臣们的意见。你勤勤恳恳办事，大臣们才好在皇上面前说你的好话呀。你们不把萧承继弄死，我就出不了头。您到底明不明白？我哪里都不比他差，只是缺少他手中的权力。给我同样的权力，我做的比他更好。郑参眼里有些焦躁，眼看着镇狱两省的大权都落到了萧承继的人手里，自己这边逐渐示威，一心想服的五皇子越发不争气。你别在行宫待着了，找个借口回京去，让太后好好教教你。你是皇子，越来越你外不像样了。祖父官再大也是个臣子，你怕他做什么？同样是外祖父，薄家老太爷在萧承继跟前从来不敢大声说话，就算是劝诫也是轻声细语。老太爷，你注意一下你说话的分寸。我是个皇子，你是大臣，我想怎么做事还用你来教吗？郑参愣在了原地，半晌后，臣言尽于此，五皇子好好想想吧，臣先行告退了。
萧家善看正餐果然是这套，他心里也舒坦了。我的猫让人抢走了，你必须给我要回来！你也别说这些虚的了，说说来这里做什么？我们五皇子养了一只猫，前2天门没关严，猫儿跑到外头去了。听说这只猫让王妃您捡去了。哦，是吗？是只通体雪白的波斯猫，王妃真喜欢，我们五皇子送你就罢了。哎呀，只是这猫啊是太后娘娘跟前抱回来的，这太后娘娘的东西，我们五皇子不敢转赠别人。既然是你们家主子养的，那你便带回去吧。既然回来了，你就好好养着，别整天拿下人和奴才发脾气。魏如萱越想越不甘心，让丫鬟把这只猫的皮给扒了，做了一条风铃。魏如萱把风铃装在了盒子里，让人去送给颜玉。颜玉半夜便起了烧，整个人身子滚烫。快过去，快过去！晚了，殿下要杀人的。王妃身子本就单薄，应是白天受了一点惊吓。要不要喝水？萧承继看他这个样子，真是可怜极了。想不想吃东西？那你想要什么？我想外祖母了，想回家。胡说八道！本王在哪儿，哪儿就是你的家。就知道哭！你跟着本王有什么不好的？本王亏待过你吗？肩膀疼，殿下，你不要握这么用力。原本他还有些难过，被萧承继一搅和，那些情绪瞬间就淡了。今天是不是有人吓唬你了？还是谁让你不高兴？人家处理自己的东西，他还能说什么？只能暂且受了这回气，改天再找机会报复回来。萧承继是她丈夫，对旁人不能说的话，只能和他说一说了。明天本王让人给你找一只更名贵的。算了，我不是想要什么东西。殿下，您别费这个心了。他是受不了魏如萱为了气自己，故意拿一条命撒气。颜玉想着想着又想哭，他们夫妻2个都欺负我。殿下，咱们以后可不能让他们压一头，你要好好护着我。本王娶了你，当然会护你一辈子。老七啊，老七，你是该好好练练了。你要是不练的话，回头派你上了战场，肯定被敌军射成靶子。哼，我就不爱这个。五哥最近身手不错，又厉害了许多。是吗？那和本王比试比试如何？三哥，您这不是故意欺负人吗？就算让大将军过来，这剑法也比不过您啊。我和五哥随便玩玩而已，您别当真了。是吗？倘若本王用左手拉弓，你用1弹的弓，本王用3弹的弓，敢不敢比？三哥，你疯了吧？你用左手怎么能拉开3弹的弓啊？萧瑾说用右手都拉不开2弹的弓，本朝大多出了名的将军才会用2弹以上的弓。当然敢比试啊，只是怕别人说我欺负三哥。既然是比试，就要有赌注。哦，赌什么？本王输了，秦王府在京中所有产业，你随便挑5个，全部给你。不是，三哥，你玩这么大？好，三哥，要是5哥输了呢？他如果输了，鞭笞30。可以。不错呀，五哥。虽然未中靶心，却射到了第2层白环。这么远的距离，他觉着自己的结果已经不错了。三哥，请。愿赌服输。哎呦，三爷，您不能打五爷啊！您要是打了五爷，太后娘娘和皇后娘娘会大发雷霆的。接受不了，可以找地位相等的人代受。你没有正妃，那个侧妃可以代你受刑。萧承继平时可不欺负女人，可谁让魏如萱这么多事，非要作死去招惹他萧承继的女人？萧家善没说话，
让女人替他挨打这件事情，他完全说不出口。可他不说话，也就等同于默认了。赶紧的，快让魏侧妃过来。五爷，这是怎么回事？你叫我过来干什么？刚刚五哥和三哥打赌，五哥输了，要被打30鞭子。什么？打我们五爷30鞭子？秦王，你凭什么打？五殿下，对不住了，您是清楚的，魏侧妃没有这样的资格对秦王殿下这样讲话。萧家善没吭声，只狠狠剜了霍哈一眼。魏如萱半天才反应过来，灰溜溜的捂着脸从地上爬了起来，在萧承器跟前大声都不敢出，什么都不敢说了。把魏侧妃给拖下去行刑吧。你们要干什么？哎，五哥金枝玉叶，怎么可能挨打？但愿赌服输，这件事情不能这么算了。魏侧妃啊，你是五哥的女人，你不会不愿意带他受罚吧？萧家善心里五味杂陈，此时他又是感激又是庆幸，他不能真受鞭子，如果没有魏如萱，恐怕他就要赖账了。这是小豹子，你从哪里弄来的？从寿园里抱的，王爷说了，要给您弄一只又名贵又漂亮的毛东西来，奴才觉着这只小雪豹最漂亮。小豹子小时候是挺漂亮的，可毕竟是凶猛的兽类，若是长大后往人身上扑，伤到人就不好了。等下还是送回去吧，府上养这些不合适，你别费心思了。是。田玉是真没想到自家殿下这么能扛事儿啊。这时候萧承器也回来了，颜月赶紧跑过去给他摘护臂、摘腰带、换衣服。你好好歇着，别给自己找事儿。哼，殿下您真好呀。天上放你在哪一边，多看了我这一眼，只一眼我便沦陷，沦陷在你的眉间。热，别靠这么近。萧承器不知道颜玉这么会撒娇。头一次在冬天吃到葡萄。京城有温室，冬天也产瓜果花卉。秋天的时候，他看颜玉特别喜欢吃葡萄和石榴，就让下头的人时时准备着。这两样水果并不寒凉，吃了也不影响身体。明天我就要回京城了，殿下有没有什么事情要吩咐的？明天回去。府上还有不少事情，临近过年还有不少人情往来之事，我最好在府上。英国公世子郑叔要被调回京城，伯封接替他的职位，你知不知道？朝堂上的事情我怎么会清楚呢？你在邵家时，他们和郑叔有多少往来？我不清楚这个，舅舅们和我见不了几次面，怎么可能和我讲官场上的事情？你心思敏锐，即便他们不说，你也能猜得出。就算邵家和郑家有过勾结，本王不怪罪你，有什么便说什么。外祖父治世前为按察使，当时郑叔还没有来玉湖，郑家和邵家应该没有什么往来。这些年邵家官职最大的便是我大舅舅，你也知道他只是个四品佥事，郑叔就算有事也是找他的上司，哪里会找他勾结什么？本王不是怀疑你外祖家里做什么坏事，伯封去了之后肯定还会彻查一部分人，提前和你说一下，若是你外祖家和邵家有往来，让他们趁早撇清关系。这个您放心，我觉着没有。外祖家规矩严，外祖父还在世，舅舅做事都有原则。哼，你觉着很多事情不是你觉着，你回京城之后敲打他们。这些年郑叔在镇豫两省任总督，邵家既然养着颜玉，凭着这层关系和郑叔勾结做事的可能性很大。我外祖家对我很好，不是殿下想的那种人。他们敢对你不好吗？皇帝的儿媳妇在他们家住着，他们只怕要把你当成姑奶奶供起来，平时咳嗽一声都要派大夫来问候，生怕伺候的不好你怀恨在心，出嫁后报复他们。若是伺候的好，他们一家子都等着你去提携。你太过分了，殿下，你怎么能把我家里的人想得这么坏？哼，你这点力气还想打本王？颜玉现在不想和他说话。脾气这么大，忘了这儿谁才是爷？我又不是傻子，他们对我真好还是假好，我知道的。在他们家住着，真没受什么委屈。哼，好，就算他们之前和郑家真有什么，只要及时站对位置，本王不和他们计较。官场上的事情，我在闺阁知晓不多，也不好猜测，但我只清楚2件事情。什么？ 2年前，
上一任按察使被调走，正常状况下我舅舅应该上去接任，但我舅舅还在原来的位置上，朝廷调来了一个新的接任。殿下您说，要是我舅舅和郑叔关系好，难道郑叔不该提拔他上去？萧承继一时间倒没有想到这些人事变动，严玉的话一针见血。不错，第二件事情是什么？我在少府这些年，家里无论男孩女孩都要读书认字。少家祖上行医，祖上的医术也要学，家风要传下去。晚辈一心都在学问，夫人和老夫人都崇尚简朴，不搞那些铺张浪费的牌面。内宅能做到这样，他们在外面做事的不会太过分。也要你过那种寒酸的日子？人家是侯府，怎么可能寒酸？不铺张浪费而已。再说我是客人，肯定对我很好。我特别招人喜欢，人人都喜欢我。萧承继确实理解不了严玉的厚脸皮，他都不知道严玉是怎么理直气壮地说出来人人都喜欢我这句话的。但看看严玉这副娇娇的模样，他又诡异地觉着他的话很有道理。其实严玉也不是那么理直气壮，毕竟是为了让少家在萧承继心里有个好印象，故意这么说的。秦王和五皇子打赌，五皇子还赌输了的事情，终究是传到了郑太后和郑皇后的耳朵里。郑太后的手伸不到行宫里去，没办法再教训秦王，只能拿严玉来撒撒气。现在郑太后上了年纪，老年人睡得少，醒得早，往往不到5更天就醒了。她醒了，要严玉每天到她跟前请早安。这么冷的天儿，又这么早，按理说不该让你进宫来。可是哀家想你了，身边就想有个人说说话。能陪在太后娘娘跟前，也是我的福气。哀家听说，那伯封要去镇狱任职总督，还是秦王举荐的。秦王用人唯亲可不好啊，你是他的王妃，你该劝劝他，别让他做错了事。娘娘，伯封是谁啊？娘娘，伯封是谁啊？总督是什么职位？是大将军吗？怎么，你不知道？不清楚呢。伯封是萧承继的舅舅，总督呢是正2品的官儿，他又加了兵部尚书衔，是从1品。你回去和秦王说，不能任人唯亲。严玉是疯了才会这么和萧承继说。太后娘娘，我什么都不懂，他传错了话。郑太后最烦蠢货，但转瞬之间，她又觉得这个鬼丫头是在故意蒙骗自己。哈哈哈，你就原话去说，不用改动什么就行了。娘娘，殿下如今不在京城，等他来了之后，我如果还记着，就和他说这件事情。郑太后被他这么一打岔，心里有些不痛快。回去之后，宫里竟然调来了4个太监和宫女。太后娘娘说了，秦王妃是新媳妇儿，刚刚嫁过来，马上要过年了，府上肯定忙。太后赏赐你几个人，你要是有什么不懂的，可以让这几个帮忙去办。人都来了自己府上，这下想拒绝都拒绝不了。哎，杀又不能杀，用又不能用，你小心点儿。他派来的人，怕茬都是些毒蛇。毒蛇？这几个要真敢在自己跟前吐蛇信子，那自己就让他们看看什么是真毒。这时候，外头有人通报说七皇子来了。姑姑，我们刚从行宫回来，父皇说他晚上在宫里设宴，你也过去参加。皇上怎么让你来传话？啊，恰好我顺路经过，就没让古公公的人过来。姑姑这里真不错，难怪众人都夸你。我都想让芳心过来跟您学学规矩。我有什么规矩？皇后那里才是真正的规矩，跟着她学那才好呢。萧齐瑞一进来就注意到颜玉了，他这辈子都没见过这般皎若明月的姑娘。这是你的三嫂温氏，老七见了你三嫂不行礼。萧齐瑞听说是萧承继的女人，心神瞬间定住了，再也不敢偷窥。给三嫂请安。颜玉起身还了一礼。颜玉听萧齐瑞刚刚的意思是说所有人都回来了，他不知道自家也有没有回，想回家里去看看。颜玉回来的时候天色擦黑，一到万福院便听到了一个让他五雷轰顶的事情。荷花低垂着脑袋跪在颜玉的跟前，说下午的时候秦王殿下回来看上他，把他宠幸了。荷花不求成为侍妾，只是告诉王妃有这么一回事儿。颜玉心里有些烦躁，他暂时没有多问，先让锦秋把荷花给带下去喝一碗药。这件事情是真是假先不论，反正太后赏赐的人绝对不能有任何动静。霍还说王爷还在里面休息。霍公公，好些日子没见了。
王妃呀，您喊奴才名字就好了。原来你还知道我是王妃，我以为你们都忘了这回事。我还真想不明白自己哪里惹到这位主了。一听这阴阳怪气的话，他赶紧跪了下去。是不是奴才做错了什么，惹了王妃不高兴啊？你身为王爷跟前的大太监，王爷做了什么不合礼数的事情，是不是应该规劝？是。所以你今天就眼睁睁地看着王爷拉着一个丫鬟在我的房里胡作非为。王爷回来便睡下了，并没有碰什么丫鬟。既然如此，那便是这名丫鬟故意抹黑王爷的名声。霍哈，你过去审问一番，记着，他是太后娘娘安插进来的人。是。殿下，您可算回来了。萧承基心口处有些柔软，他其实也不知道说什么好。颜月暗恋他，看他睡觉便偷亲他，这些事情萧承基都看在眼里。这些天太后又送来了几个人，说是过年了，我有什么不懂的问他们，完全推不了。让他们在外面伺候，来日找个由头便杀了。殿下动不动就杀人，这样其实也不好，传出去有损您的名声。您不知道外头怎么议论您的。本王又不杀你，我怕血，晚上会做噩梦。胆子这么小，那你还和本王睡？我走好了，再不……你敢！颜玉真的要被他给压死了，但颜玉又想要一个孩子。殿下，刚刚发生了什么？霍哈绝对不敢隐瞒，一五一十的都和萧承基说了说。奴才把这些人都处置了。留着，给王妃练练手。是。让霍王紧盯王妃的饮食，有人敢在吃的东西上动手脚，就把他剜了喂狗。是。也不知道王妃给王爷灌了什么迷魂汤。怎么样？萧承基觉得自己比一开始厉害多了。怎么样？颜玉又搂住了他的腰，往下去扒拉他的衣服。萧承基赶紧握住他的手，绝对不能再来了。倒不是他不行，他觉得再来一次，颜玉明天肯定下不了床。殿下，我想给您生个孩子。孩子有什么好的？没必要。有一个孩子在府上，您的地位会稳固许多，说不定父皇就……本王的地位还用不着一个孩子来稳固。来年局势会变，你放心。殿下是天底下最好的男人，殿下长得最好看，性情也最好最善良，是天底下最有担当的男人。虽然床上功夫一般，但人挺好的。床上功夫一般？说话。殿下，我错了。萧承基就不信自己治不了他。觉得一般是吧？那他以后天天来，天天睡他，非得把他睡得心服口服。殿下，王妃还要去寿康宫请安，您继续睡吧，奴婢伺候王妃起来。出去！大半夜的把他的王妃提溜进宫，不知道的还以为他已经死了呢。其实这点苦头，颜玉还是受得住的。没办法呀，萧承基的战场在前朝，颜玉的战场在后宫。颜玉不能让萧承基插手进来受连累。您继续睡着，我去请公安便回来。今天不去，不管用什么理由，太后娘娘都要发作，不能和她置气。皇上都置气不过她，更何况是您。颜玉抬起下巴，微微闭上了眼睛，表示要亲她一下。漂亮吧？这世上好的东西，就算萧家善不要，皇上也不会给你。都给了萧承基。萧家善不是不要，他是不知道这个东西有多好。哼，母妃啊，您知不知道这世上最痛苦的事情是什么呀？求之不得。哼，萧家善会再痛苦10倍。
哎，咸宜公主旁边那位是他儿媳妇啊？这梁真挺有福气啊，他哪儿弄来的这么漂亮的儿媳妇？皇上肯定最后才出来，以往秦王都在他跟前儿。今天晚上你和我坐在一处。梁真娶的这是谁家姑娘啊？不知道她家里还有没有姐妹啊？七皇子萧其瑞细细观察一番，萧家善的眼睛都快粘到了颜玉的身上。这哪是梁表哥那呆子的媳妇儿啊，这是咱们三哥的王妃啊！哎，五哥，你怎么了？你说她是谁？咱们三嫂啊，三哥秦王的王妃，怎么了？五哥，你怎么了？五哥，你别吓我呀！我没事。试问谁有动黑色的脸？哎呀，三哥的王妃倾国倾城，今天咱们也算是开了眼。美女倒是不稀罕，长成这样的倒是头一次见到，被他看一眼，恐怕骨头都会酥掉。对萧家善来说，他的肠子应该悔青了吧？毕竟这人是他拒绝娶回家的。其实当时就该想到的，他的那个父皇一直偏爱萧承继，什么时候给过萧承继不好的？自己真蠢呐！姑爷，说好了，回去之后管家权就在我手上了。这时候郑太后和皇帝都来了。走吧，回家。我坐我的马车回去就好。姑姑回府后早早歇息，明日我去您府上拜年。哎，三哥，你府上什么时候摆宴招待我们？我还没怎么去过你府上呢。没空。萧家善心口默然，像被细细麻麻的长针扎了一般。三哥，你走得这么早，我们都还没来得及和你说话。明天还会再见，何必客套？咱们头一次见到三嫂，总要向三嫂请安问候一下。倒是折煞我了，都是自家人，几位爷不必客气。外面下雪了，再过一刻钟越下越大，咱们还是早早回去吧，免得马车打滑。你觉得萧家善怎么样？五皇子看着是个爱读书的人，应该才华出众。你倒是留意着他。那你把我眼睛挖了，这辈子别让我看到一个男人。再说一遍试试。我讨厌你，不要碰我。夹得住最靠我的滋味，一起悄着用着，却不让知你好烦。郑皇后和郑太后又闹了一场，后宫里很不太平，绘声绘色的讲给了颜玉听。宫里那边乱起来也好，太后一旦将时间耗在五皇子和皇后的事情上，就没有什么精力再盯着秦王府。恰好府上太后安插的那3个人还没有解决。自他从行宫回来之后，霍望为了让他开心，找来了一只雪白的小猎犬。王妃娘娘万福金安。起来吧，不用行这么大的礼数。你俩跟过来看着狗，别让它一头扎进泥地里去了。颜玉笑眯眯的把金穗儿叫到自己跟前。今年多大了？8岁半。你爹你娘在家里干什么？他们对你好不好？我娘给人洗衣服，我爹在布行里给老板卖布。他不是我亲爹，他总是打我骂我。你亲爹呢？他是卖包子的，前2年得病死了。这么可怜。好孩子，你是霍望带来的，就认他当干爹，以后他护着你。王妃您放心，我把金穗儿当成亲女儿来疼。你过去那段经历藏的倒是隐秘，费了好大功夫才打听到。放心，太后不会知道，除了我跟前的人，没有人清楚。奴才感激娘娘大恩大德。我从不信别人口头上的大恩大德。3日之内，奴才会向娘娘证明。颜玉不信他嘴皮子功夫，给了他一粒丹药，让他当面吃下。还记得我？王妃这一招倒是高明啊，
把太后放在咱们府上的眼线变成了他盯着太后的眼线，这是自然。也不看看是谁的王妃。这几天五爷总说要来咱们府上拜访您，今儿个又让人来问话，殿下您看。让他滚！霍哈的人过来通报，说是王爷来了。今儿个王爷心情很不爽，想发火。穿这么薄，你不觉得冷吗？刚刚榻上躺着，身上搭了件毯子，并不觉得冷。殿下怎么了？心情不好？谁又惹您生气啦？没事。今天几时起的床？吃了什么东西？辰时就行了，没什么想吃的。想出去走走，又懒得动。晚间让人做水晶梅花糕和杏仁豆腐，殿下要不要留下来尝尝？好。困了，想睡一会儿。言语嗯了一声，抬起下巴让他亲近。萧承基定定地看了他片刻，心脏漏跳2拍。一天到晚就知道撒娇，本王最看不惯你这样。那你走吧，去找个不撒娇的人跟着你。好了，别闹。我讨厌你，不要摸我。言语现在不想理他，他从榻上起来，转头去里间睡觉去了。萧承基冷着脸，浑身上下的黑气都快冒出来了。好了，静下。萧家善在秦王府外站了许久。哎呀，五爷，咱们还是回去吧，再待下去，您明天要染风寒了。我倒是情愿我得风寒死了。如果没有萧承基横插一脚，即便有萧家善和魏如萱那回事儿，颜玉无处可去，也不得不听从婚事嫁给他。夺妻之恨，萧家善越想越恨。五皇子送来了一株红珊瑚盆景。上回行宫里那只猫的事儿，五爷说是害嫂子受惊，对不住嫂子，一直想当面致歉。再有便是五爷想让王妃劝劝秦王殿下，修补兄弟关系。就算不送这些东西，五爷和我们三爷有什么矛盾，我也该调解。收下反而显得不好了，你拿回去吧。哎呦，只怕五爷觉得奴才没办好事情，要摘了奴才的脑袋呀。言语猜测，或许是萧承基又在朝堂上为难萧家善。萧家善送来东西是好，若是不妥当，明日让萧承基的人送回去，没必要为难这个传话的太监。萧承基回来时已是子时，这个时候言语早就睡了。看起来不错，你们王妃放这儿的？五皇子府上今晚送来的。已经吃过饭了吗？嗯。你自己脱吧，再去给我沏盏茶。外头的霍哈提心吊胆，生怕里头2个神仙打架，最后他们这些小鬼遭殃。没长脑子吗？你什么都敢说呀？我不实话实说，难道还编造谎话欺骗王爷吗？下回机灵着点儿。去，出去待着。白天睡了这么长时间，还没睡够啊？没有啊。殿下亲亲我。别闹。那我睡了。萧承基等他半天，结果只等到他亲了亲脸。次日醒来之后，言语的天都塌了。你为什么要摔了他？丑，碍眼，什么破玩意儿也配摆在这儿？这是你嫁妆里带来的，还是哪个不长眼的东西送你的？是五皇子送来的。原来是他，本王还说谁这么没品位，这么寒酸的东西，难为他送得出手。本王从不像他这么小家子气。你知不知道这个值多少银子啊？萧承基让霍哈去自己司库里取2座更好的珊瑚过来。又不是什么稀罕东西。前几年南阳小国进贡的时候，孝敬了本王7、8颗，还有一些红白不同色的珊瑚珠。等下让他们把这些珠子拿到你这儿来做首饰。三爷，您可真有钱呢。一般，比萧家善强一点。
五皇子，你怎么敢那样和你外祖父说话呀？你傻了是不是？你母后平日里都是怎么教你的？不好了，老爷，不好了！怎么了？啊，夫人今天出门礼佛。算了，夫人之间扯头花，一件小事而已。我回头让人去秦王府上赔个不是。老爷，不好了！秦王大人过来了。这个混世魔王！哎呦，秦王殿下，你夫人官事呢？让她出来。本王想问问她，为什么打本王的王妃？误会，实在是误会啊！妇道人家的事情，怎么值得王爷亲自出面呢？是，夫人间的事情，应该他们自己解决。但郑夫人不仅殴打王妃，还侮辱本王的王妃无父无母，没有教养。郑国公夫妇已逝，温家没有给他撑腰的长辈和兄弟，本王身为温氏夫君，只好亲自过来讨个公道。郑叔背后一凉，他真没想到萧承继表面冲着官事而来，实际上却要扯到前朝，闹出更大风波。温氏虽无父母，但他有夫君给他撑腰。王爷，贱内有眼不识泰山，今日得罪了王妃，明日政府一定会上门赔礼。你的意思是不把人交出来？哎呀，王爷就算不给臣面子，也该给太后娘娘一个面子吧。三哥，你要做什么？这可是国舅爷。本王的母亲是孝惠皇后，舅舅姓薄，他一个姓郑的和本王有什么关系？给本王等着！殿下，王妃已经回王府了，让人把这件事传给皇上。本王先回府看看王妃。沈夫人太嚣张了，您是秦王妃，皇上的儿媳妇，她也敢这么对您？你哪里受伤了？伤得怎么样？殿下，你怎么突然回来了？穿着外头的衣服，骑马吹一身灰，不要上我的床。矫情！这么短的时间内，自己才回来半个时辰，萧承继是怎么知道自己受伤的？猜猜爷是从哪里回来的？刑部衙门或者宫里？不是。青楼？你胡说八道什么？本王看起来会去那种地方？颜悦看看他，萧承继看起来是很好看，可他长得真不像什么好人。因国公府，本王想上了官时给你报仇。她是郑叔的夫人，出身名门望族，生了几个孩子，在郑家地位稳固。殿下，您就算想动他们，也不该直接上门去要他的性命。你觉得本王做的不对？我是担心殿下被言官弹劾，皇上生您的气，到时候疏远您。萧承继被他抱了上来，怀里一片温软。他对朝堂局势什么都不清楚，但对他的关心却是真的。本王看看你的腰。其实伤得不重，养2天便好了。颜宇担心的还是宫里的事情，最担心的莫过于萧承继。萧承继隐约能猜到颜宇的想法，朝廷局势和皇帝的具体想法，他一时半刻和颜宇解释不清楚。别把郑家想得太厉害，也别把齐王府想得弱不禁风。他们是臣，我们是君，父皇不会容许他们目无君上。月儿去英国公府闹了一通，还说了什么？哎呦，秦王殿下还能说什么呀？还不是让您这个当父亲的给他出一口恶气呀！郑叔不肯把郑夫人交出来，惹了秦王大怒，当即派人向您告状。他这一生子嗣兴旺，唯一敢把他当成父亲看待的，也只有萧承继这一个儿子了。郑家气焰嚣张到连皇帝的儿媳妇都敢殴打，是该好好教训教训了。秦王要杀了臣妾的亲嫂嫂，皇上，您这回还要偏袒他吗？哼！上梁不正下梁歪，皇后有这般跋扈的兄长，自身作风不正，难怪五皇子不生气啊。皇上难道忘了您的生母太后娘娘也是郑家女？罚俸禄1年，禁足半年。六宫之事，由下贤妃代理。皇上不喜欢臣妾，臣妾做什么都是错的。但您不要忘了，朝廷并非您一个人说了算，大臣心中自有公道。朕是天子，朕就是公道。你有本事让他们都来对朕，有本事让你们郑家。皇后娘娘，五皇子殿下。哼，王妃，您去里面吧，太后娘娘等您好一会儿了。太后娘娘，
秦王昨天大闹郑家，皇帝听了要废了皇后。言儿啊，人都说红颜祸水，为了你这张脸，秦王全然失了理智啊！言语没想到郑太后竟然会这么说。昨日之事，非秦王之错，亦非儿臣之错。那你的意思是，错的是郑家？确实是郑夫人大逆不道，目无王权。秦王去郑府，只是想给儿臣讨个公道。你好大的胆子！即便皇后和太后今日要杀了儿臣，儿臣也不会改口。啊，都出去吧。王妃，我们五皇子想跟您说几句话。我汉江独坐，唐古音随波，歌唱也如梭，困住。秦王殿下。你想说什么？三哥，三嫂，想说什么现在便说。我和母后说了，要把魏氏封为正妃，当初就该许她正妃之位，可是父皇不准，现在终于得偿所愿。哦，恭喜啊！萧家善以为言语会有所波动，最起码也要生气或者伤心难过。三哥以前不是很喜欢魏氏吗？抢了魏氏为侧妃，我这个做弟弟的可是一直都很愧疚。你在胡说八道什么？之前父皇便要给三哥做婚事，三哥全都不答应，偏偏答应了和魏氏的婚事。我听魏氏说，你们在订婚前见过面，你对她很好。这几个月来，魏氏常常觉得辜负了三哥的一片真心。本王什么时候和他见过面？三哥说的对，你和魏氏并无来往。我忘了三嫂还在这里啊，三嫂，你可千万不要误会啊。你和魏氏之前认识？没有，不认识。真生气了？您是大爷，谁敢生您的气啊？再阴阳怪气，也把你揍一顿。骗你的，本王不会和你动手。谁知道殿下是真话还是假话？我又没有娘家可回，连撑腰的人都没有。就算殿下真和我动手，把我气坏了，也逃不出您的手掌心。你若不信，本王发誓。那也不必，谁会把誓言当真？我才不信这些。你自己成天不说真话，对谁都满嘴谎言。本王一诺千金，和你不一样。你才满嘴谎言。好了，不闹了。水边月影微迷，薄雾袅袅烟起，回首往日旧风景。今天去宫里，太后都和你说了什么？言语把寿康宫里的事情说了说。哼，都到了这个地步，他竟然还想把脏水泼到你身上。可能我看起来好欺负吧，我什么都没有，再容易拿捏不过了。没事，本王给你撑腰，这口气本王替你出。朝堂上怎么说？一切都好，他们不是和本王硬碰硬，是和皇上硬碰硬，没什么好下场。言语的身子状况如何，萧承继都看在眼里，有些让他烦心的，萧承继便不想让他知道。这些本王会解决，太后再让你过去，就称病不去。你和魏氏是怎么回事？你们婚前见过几面？都说了什么？萧家善胡说八道，这你也相信？那小子一肚子坏水。好端端的，他污蔑你做什么？是不是你勾搭魏氏被他抓住了？萧承继听他越说越不像话。这事就此结果，以后不要再提了。萧家善看言语的眼神，身为男人，萧承继很明白这是怎么一回事。小姐，有鲜切的藕片，要不要送一盘子过来？我记得您爱吃这个。好，你去吧。这儿只有王妃，哪儿来的小姐？宁夏自知口误，赶紧改口退下去了。他们叫了10多年，都叫惯了，别难为他们。我知道什么意思就行了。不行，他必须让所有人都记住，言语是他的王妃，除此之外不能有乱七八糟的称呼。你怎么这么霸道啊？本王就是这样，你不高兴就来动手。言语气得去打他。笨手笨脚的，就你还想对本王动手？言语意识到自己上了他的当。别动，本王亲一下。别闹了，爷爷要吃饭了。乖，
就亲一下。身为飞蛾，若是不敢扑火。